我是定北王的独女，腋下御封的长平郡主，10亿3千户，品阶等同于公主。我爹奉皇命，假死去漠北执行任务，我想去帮忙，他让我给他留了后再去。既然留后生我，我得为孩儿寻个稳妥可靠的人。许明江，是我在京城万千儿郎中挑出的老实人。他出身中永侯府，模样英俊，气质干净，才华横溢，不合慢意。恭喜恭喜啊！为了让我孩子爹的身份不至于太寒酸，我动用了一些手段。他中探花后，就1年升3级，马上就要升为3品户部侍郎。恭喜恭喜啊！恭喜恭喜！我以为他铺好路，他若不出错，再过几年以后可得多提醒我，定能成为一国之相。我与他半月后成亲，却发现他和别的女子举止暧昧。明江和清香真是郎才女貌，看起来好般配啊！别胡说，曲大人和长平郡主半个月后就大婚了。哥哥，快来追我呀！郡主和曲大人才是最般配的。知花，你不是在家里绣嫁衣吗？怎么来别院了？我听人说，你和友人在别院小聚，便过来看看。见过郡主，我是明江哥哥的表妹。今日春光正好，他带我来他的别院放风筝，郡主不会介意吧？你的别院？你我成亲之后，便是夫妻，你的就是我的，我的也是你的。就是，你们马上就要成亲了，郡主的就是明江哥哥的。想来郡主也不是那种刁蛮任性的人吧？不会因为这种小事生气。这是明江哥哥花了1夜时间亲手为我做的风筝，真好看。郡主要一起放吗？你亲手做的？我今天约了秦香和友人们，一块到后院放风筝，还没有，我就恰好做了一个。你若是喜欢，我可以下次做给你。这是连夜做风筝时弄的声。小伤而已，不碍事。明江哥哥为我做风筝受伤了，都是我不好，早知道会让你受伤，我出去买一个就好了。我给你吹吹。这么喜欢做风筝，那就去后山将竹子砍，把那些竹子削成竹面做风筝。你别无理取闹。秦香刚到京城，品性纯良，见不得我受伤。她不像你，铁石心肠，见我受伤还不闻不问，竟还扬言让我把后院的竹子全部砍了做风筝。那你的意思是，让你做我的未婚夫，让你受苦？郡主习惯了高高在上，不知体恤人，更不知人间疾苦。郡主还不知道吧？户部右侍郎即将致仕，陛下属意要让明江哥哥继任。他才22岁，就将官至3品，将来必定出阁入相，前途无量。哼哼。薛华这些年虽帮了我不少，但他太过善妒，也不温柔，还不许我纳妾。我马上升任户部侍郎。他一介破落王府的郡主已经没用了，看在我妹的情分上，我会娶她，但是得让她知道我才是她的天。恭喜曲大人！明江哥哥公务繁忙，郡主身为他的未婚妻，往后可要多关心明江哥哥。我不关心你。
郡主这般说话，岷江哥哥当然得说是关心的。可是你这咄咄逼人的样子，哪有一分关心人的模样？我说了，秦香刚来京城，不懂规矩。不懂规矩就去学，我只教一次，你用心点，慢慢掌嘴，慢慢掌嘴。是。住手！住手！够了！我说够了！秦香是我的表妹，轮不到你来欺辱。岷江哥哥，我的人是你能打的吗？岷江哥哥，宁之化，你是疯了吗？你连我都敢打！你我即将大婚，可你却带着苏秦香招摇过市，是给她做风筝，还放任她对我出言不逊，甚至你还动手打了曼曼，怎么，不是给你脸了吗？哎呦，原来这个曲大人是这样的呀！你说的是什么话？我不仅是你未婚夫，还马上就是朝廷的3品大官，我身边多一个女人怎么了？今日你把话说到这儿，我就明摆着跟你说了，改日我成亲，我愿娶秦香做平妻，听懂了吗？岷江哥哥，你对我真好。郡主，你不过是个破落王府的郡主，你能嫁给岷江哥哥，是前世修来的福气。你若是日后想过得好一点，就赶紧跟岷江哥哥道歉，求得他的原谅。你要娶苏秦香为平妻，破落王府的郡主，原来你是这么打算和想我。看来我这几年对你太好，你都敢骑到我的头上。既然这个手是为了苏秦香做风筝手的手，宁之化，你别仗着我对你好，你就别用。宁之化，你是疯了吗？用牵过本郡主的手给别人做风筝，真恶心！这么恶心的东西，只有用血才能洗干净。岷江哥哥，郡主，你怎么能这样对岷江哥哥？到你了。本郡主有洁癖，讨厌脏东西，这脏了的男人就更不能要了。所以从今往后，我和你曲岷江的婚约就此取消。来人，把他俩给我拖出去！以后定北王府的所有产业，他俩都不得踏足。以后定北王府的所有产业，他俩都不得踏足。是。放开！这是宁之化，你我2人的婚约是陛下所赐，不是你想取消就能取消的。我知道了，你是怕我娶秦香为平妻，吃醋了是吧？你是想让我打消这个主意？松开！定北王早就战死，王府马上就不复存在。郡主如此嚣张跋扈，再抗旨退婚，简直是死路一条。就算陛下大度饶你一命，京中也无人再敢娶你。我走。说话呀！诸位，若是陛下问起，还请诸位实话实说。是曲岷江还未大婚便欲纳妾，将本郡主的脸放在地上踩，对本郡主不敬。今日让诸位受惊了，改日在醉香楼设宴，给诸位压惊。郡主客气了，我等必会如实说。多谢。郡主和曲岷江的婚事是由陛下所赐，又让青天剑算了婚期，而且那些婚帖都已经全部发放下去了。
若此时要解除婚约，就算陛下允了，那些闲嘴也会说三道四。况且您的死对头恭顺公主更是会落井下石，只怕到时候郡主会颜面扫地。这件事情的确麻烦，我刚从江南为陛下办差回来，明日要见宫面圣。这如今取名将不能用，那你便拟一份这京中尚未婚配的世家弟子的名册，我从中挑一个合心意的，婚期不变，到时候让陛下重新赐婚即可。是。发生什么事了？不太清楚，郡主稍等，属下过去看看。干什么事？我来看看，这是什么呀？送钱了，送钱了，送钱了，送钱了！是这样吗？送钱了，送钱了！我家少爷送钱了。今日是本公子养的狗小白白2周年的生辰，所有给小白白送上祝福的人都重重有赏。小白白长得真好看，一定能长命百岁。赏！祝小白白狗生幸福、漂亮、快乐无忧。赏！哦，都赏！人生长寿。哦！这边！郡主，是镇国公府的纨绔嫡子温庭玉，在给他家的狗过生辰，满街撒钱，吸引百姓全都过去捡钱，把路都给堵了。给狗过生辰也是够了，镇国公府竟然出了这么个败家子。这京中纨绔子弟不少，但是纨绔的给狗过生辰，还满大街撒钱的倒是第一个。我倒想看看是什么品种的奇葩。剑眉星目，鼻梁高挺，面如冠玉，骨相极佳，竟是难得一见的美男子。妹子，我打断你的腿！爹，你说这一把年纪怎么还这么大火气啊？有话好。胡说个屁！念着东西回来才没纸，给我惹了多少事儿！你气死我了！你看我打死你！爹，你别打了！哎呀！你个小王八蛋！你小王八蛋！哎呀！这纨绔子弟轻功极好，倒是有意思。爹，我是您儿子，你怎能给我行如此大的礼啊？还回来啊！我去玩了。温庭玉，你抓住这个小王八蛋，赏银1000两。爹，你不守道德。哦！去你的！追他，给我追！给我追他！这个小王八蛋砸了多少东西？追他呀！去你！小王八犊子，你给老子站那儿！哎呀！江湖救急，姑娘，行个方便。郡主，他无妨，你守在外面便好。是。温公子长相俊俏，身手也不错，可有意中人，
没有啊。姑娘这么问，不会是看上小爷了吧？是。哟，眼光不错啊。小娘子长得美貌，皮肤又白又嫩，小爷喜欢。来，让小爷亲一个。怎么，不敢吗？谁说了？小爷是知道你的套路，想让小爷亲完你之后，你就讹上小爷，再逼小爷娶你，小爷才不上你的当。小爷，我刚想起来，今天还有事，不陪你玩了，拜拜。嘿。你干嘛？现在你可以赖上我了，我会对你负责。明日就去郑国公府提亲。既然曲明江这个老实人靠不住，那还不如选这个纨绔呢。左右他也是人品的地板，我不会生出期待。而他长得好，这身手还不错，脑子看着也很好使。和他生下来的孩子啊，必定聪明又好看，比和曲明江成亲要强得多。你有病吗？谁用你负责？你谁啊？记好了，我是长平郡主。现在嘛，先给你父亲送见面礼。什么？你干嘛？哎，你国公爷，温公子在这儿。你这个女人怎么这样？犬子无状，惊扰了郡主，我在这里替犬子给郡主赔个不是。倒是无妨，只不过刚刚国公爷说，抓住温公子就给1000两赏银，还算数吗？当然算数。你抓我就是为了这1000两，你堂堂郡主差这点银子？差倒是不差，只不过蚊子腿也是肉，本郡主不嫌肉多。哎，长平郡主是吗？小爷等着。老实点，回去我就打断你的腿，省得你天天给我惹事儿。一个纨绔子弟身上，竟然会有这种东西，倒是有趣。你去查一下温庭筠，我要知道他所有的过往。是。回来了。回来了，陛下交代的事情，臣女都办好了。辛苦了。好，差事办得不错，你封号已经很高，但明面上没有官职，不好再赏你了。曲明江如今是户部主事，你与他马上就要成亲，朕封他为户部右侍郎，作为你的新婚贺礼，你觉得如何？臣女恳请陛下用臣女的军功取消我与他的婚约。你与曲明江不是两情相悦吗？为何要退婚？他与他的表妹苏秦相柔忍，愿在大婚之日纳他为平妻。臣女的个性，陛下是了解的，这二女共侍一夫的事情，臣女做不到，所以请求陛下取消这桩婚事。好大的胆子！当年父王假死，去漠北为陛下办差，至今未归。如今这王府只有臣女一人，臣女又没有兄弟可以支撑门庭，在外人看来，不就是无依无靠之人吗？难免会被人看轻践踏，心术不正者，便想着吃绝户。当初见你心仪曲明江，便自作主张为你们赐婚，没想到他竟这般欺辱你。来，这件事情如何怪得了陛下？毕竟知人知面不知心嘛。但是当初这桩婚事，
是陛下亲自主持，如今想要取消的话，是臣女给陛下添麻烦了。你父亲替朕办了那么多凶险差事儿，他又只有你这么一个女儿，朕就算再为难，这桩婚事也要想办法给取消了。谢陛下，您刚刚说想要任命他为户部右侍郎职位，如果他是真的有能力，臣女没有意见。但若是因为臣女的面子而去提拔他，臣女觉得大可不必。宫中官员这么多，比他有能力的比比皆是。他品行如此不端，担不起大任。朕还听闻他受伤，特意派宫中太医前去医治。苏阳，嗨，若太医还没走远，赶紧喊回来，快去。是。你取名将喜帖已发，如今婚事取消便没了夫婿，这事儿若处理不好，会严重损毁你的名声。你如何打算？父亲在漠北九死一生，我一直都想过去助他一臂之力，但又需遵父命为王府留后，与其嫁人任人拿捏，处处看人脸色，倒不如臣女招一个赘婿，又可以延续香火，又守得住王府的体面，也能够事事由我做主。招赘婿，好，有人选吗？要朕赐婚吗？倒是有个不错的人选，只不过需要经得他家人的同意之后才行。赐婚之事不急。谁？给朕说说。这八字还没一撇呢，等到事成之后，自然会让陛下知道的。好，这事定下来，朕要第一个知道。是啊，陛下，太医已经出宫了，这会儿应该已经到了中右侯府。便宜那孙子了。太医，您将手上的伤可影响以后握笔。只要屈大人依老夫所言嘱托换药，便不会有所影响。哎呦，不影响就好。有劳太医了。大人谬赞，给我送送太医。是。知画那个贱人，居然敢伤我儿子的手！好在不影响以后握笔，不然您将以后的前程就被毁了。这个贱人真是不知轻重，等他进府后，我定要扒了他的皮。郡主嘴上说的吉凶，转头就为岷江哥哥请了太医，心里必定是极喜欢岷江哥哥的。退婚的事，应该就是随口说说。哎，小心！没错，他定是爱极了我。今日约莫是不能接受我娶秦香为平妻的事，才在气头上动的手。所以在我走之后，他又急又悔，连忙进宫找太医替我医治，想让我消气。他这般待遇，你可不能轻易原谅他，得把他的傲骨一根根打断。母亲放心，最多3个月，他定会回来求我原谅。到时候你想怎么收拾就怎么收拾。这次你可得听我的，不能轻易对他心软。他来后，你得让他同意你娶秦香为平妻，还得让他好好给你跪下来，向你求饶，再让他把府里所有的铺子都霍护给你，你才能原谅他。好。哎，你接任户部侍郎的旨意何时能下来？就在这几日。哎呦，我儿子22岁呀，就官职户部侍郎，这可是史上最年轻的侍郎，封侯拜相都不在话下。等把宁之画娶进门后，得了他所有的家产，拖上2年，再把他给弄死，到时候再重新给你找一个温柔体贴的名门贵女做正妻。郡主，这是温庭筠的典册。郡主，温庭筠虽纨绔至极，但他毕竟是郑国公府的嫡公子，招他做赘婿，此事怕是很难成。那可未必，郑国公府嫡长子，不惜自污名声，装纨绔，竟是蛰伏藏珠，暗中筹谋。曼曼，帮我约见他。我有些事情要与他确定。都过去3天了，知花上门道歉了吗？没有。有话直说。
方才管事来报，说有人看见郡主在茶楼约了郑国公府的温庭玉，两人看起来十分亲密。英江哥哥，许是有人看错了，郡主那么喜欢你，又岂会跟别的男子约会？英江哥哥的正气只能是我。英江哥哥，别着急，等等我。郡主在里面等公子，公子，请。长平郡主约小爷在茶楼议事，小爷高兴。今日茶楼所有的茶水都记在郑国公府的账上。好，谢文公子，谢长平郡主，谢长平郡主。找小爷干嘛？找你谈合作。你知道我是谁？我可是赫赫有名的纨绔，你跟我谈合作，不怕赔得连裤衩子都没有？你的母亲在你5岁那年被人捉奸在床之后上吊自杀，1个月过后，你的父亲迎娶了乔氏进门，从此以后，你便从人人称赞的神童变成了顽劣不堪的孩子，被送去江南老宅自省。所以你此番回京城，就是想要报仇和拿走属于你的一切。哟，调查过去了，您是定北王府人，又不是郑国公府，我的事关你屁事。确实这件事情跟我没关系，让我看上你，想让你成为我的夫婿，我未来孩子的父亲，所以这件事就跟我有关系。我做你未来孩子的父亲，你要嫁给我？不是我要嫁与你，而是你入赘我定北王府，成为我的赘婿。我以为我够荒唐，没想到你比我还荒唐。一个女子把一个男子约到茶楼，还让这个男子做她的赘婿，真是笑死我了。你认真的？认真的。哎，谢叔叔，我想知道你有什么底气，敢让郑国公府的嫡长子做你的赘婿？这什么？这封信的内容写得极好，引经据典，条理清晰，论据有力，对漠北的敌对政策分析得非常透彻清楚。我找人核对过，确实是你亲笔写的。是我的字，但不一定是我写的，也可能是我抄的。这封信绝非是寻常的抄录之作，句句皆是真知灼见。若真是你替别人抄的，不如将那个人引荐给我，我定可以让他施展抱负，成为人人敬仰的英雄。你蓄意藏拙，伪装纨绔，必有所图。不管你这个信是写给谁的，找谁帮忙，都不如来找我。毕竟本郡主知道你的需求，也能给你更多。大话谁都会说，单凭这几句话就想让我做有损男人尊严和颜面的赘婿，那是不可能的。郑国公夫人乔氏是一个狠角色，可你的父亲又是个软耳根。当年你母亲死在乔氏的手上，你又被你那偏听偏信的父亲送去了江南8年，所以你恨极了他。既如此，那嫁或是娶又有什么区别？况且我的手上有乔氏身败名裂，并且能够在3月之内为你母亲沉冤昭雪的证据。这是冤枉我母亲的王嬷嬷的供词，她不是死了吗？只要我想，这世上没有本郡主查不到的东西。当年你母亲出事之后，乔氏便将所有知情的婢女和嬷嬷全部杀了，而王嬷嬷水性极好，沉于湖底，逃出升天。如今她在我的手上，只要你与我成亲，我便可以将她交予你。你确实很厉害，但这世上想攀附郑国公府的人很多，
想做郡主的赘婿也不少。郡主为何会选择我？啊，难道说郡主也被在下的皮囊所迷？是啊，你长得不错，脑子也很好，非常适合做我未来孩子的父亲，所以合作吗？等等，你是说你是为了想生孩子才让我做的赘婿？你管这叫合作？那不然呢？你为了生孩子盯上毫不熟悉的我，然后还大费周章的调查我，还帮我找到了王嬷嬷，承诺3月内替我娘申冤，就为了跟我合作生孩子。是你疯了还是我疯了？疯不疯不重要，那什么重要？生孩子最重要。第一个孩子跟我姓，第二个孩子可以跟你姓。啊？只生2个，多了会影响我的人生计划。若你同意的话，这桩婚事今日便可以定下来。若日后你能够听话，我可以帮助你洗清纨绔的污名，让你享受高官厚禄。我爹是个糊涂虫，这乔氏防我跟防贼一样。我在国公府处处受他掣肘，若入赘了，去定北王府，反而更方便行事。这宁之化能兑现他的许诺最好，若是不能兑现，我凭我自己的能力，也能为我娘找寻。姐姐眼光真好，能在千万人海中寻到我，能为姐姐排忧解难，是我前世修来的福气。同意做我的赘婿了？愿意，非常愿意。姐姐你放心，我绝不是曲明江那种忘恩负义的小人，我可听话了。姐姐让我往东，我绝不往西；姐让我遛狗，我绝不遛鸡。但是我也有个小小的要求啊。徐大人，你不能进去！宁之花，你给我滚出来！宁之花，看到外面那对狗男女了吗？我不想与他们纠缠，你去处理。若是处理得好，你无论什么要求，我都会答应你。收拾渣男贱女这种事儿，我最在行。滚开！宁之花，你个贱人，竟然背着我勾搭别的男人！姐姐，收拾人渣这种体力活就交给我，你就坐在这儿好好歇。我打死你！贱蛋！明江哥哥，你没事吧？郡主作为明江哥哥的未婚妻，与别的男子在这里私会也便罢了，竟然还让人对明江哥哥动手，也太过分了。这小白脸谁啊？我不是小白脸，我叫温庭玉，是镇国公的嫡长子。姐姐，这人谁啊？他便是曲明江。啊，原来就是3年前变卖母亲首饰买笔墨，靠着定北王府一夜辉煌腾达，日子过好了以后，在与姐姐大婚之前与别的女子招摇过市，打了姐姐的脸，还想在与姐姐大婚之时娶平妻的那个忠永侯府的人渣曲明江啊！就是他。我听这件事情之前，觉得以姐姐的美貌和才情看上的，就算能力和品行不行，也应该长得还不错吧。今日一见她长得实在是太丑了。当年看走眼了。哎，不是姐姐看走眼了，是她嘴甜心黑不要脸，再就是姐姐之前没遇到更好的我。有道理。闭嘴！宁之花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我以为你想挽回我，找个人来气我，也该找个品性兼优之人。你找这么一个纨绔，是作践你自己。我纨绔怎么了？我长得比你好，身高比你高，性格比你好，不会出轨，更不会忘恩负义。更好，我不会和别的女人拉拉扯扯，惹她生气。姐姐，我可乖，你跟他退婚吧，嫁给我吧。
好啊。你们知道，你们两个是不是早就在一起了？宁江哥哥，郡主和温公子如此亲密，想来在一起很长时间了。郡主，你跟明江哥哥有婚约在身，却跟别的男子如此亲密，你也太水性杨花了吧！是什么玩意？竟敢污蔑当朝郡主！明江哥哥，他打我！打死你！我呢，不光打你，我还打他。快还手，要不然我一个人打得好无趣啊！宁之化，你气我的目的已经达到了，你现在立刻马上让这个纨绔给我滚！从此以后你们别再相见，我们之间还能像以前一样，我还是会娶你做正妻的。若是我不同意，不同意？你不同意？不同意？那我便退婚。好，那就退婚。宁之华，你竟然为了这个纨绔和我退婚？你知道他是个什么东西吗？他就是个人渣！他10岁奸淫自己的姨娘，败过母亲的嫁妆。他接近你不光是因为你的美貌，还有定北王府的银钱。10岁孩童能奸淫自己的姨娘，曲明江，这种鬼话你都编得出来，你没长脑子。当初乔氏为了阻止父亲立我为世子，想方设法的抹黑我。我那时年幼，不小心被他们算计，已背负着污名8年。人人听到这事，都要骂我一句无耻下作，品德败坏。他是第一个维护我的人。郡主，温公子的事情不是谣传，是京中权贵圈都知道的事实。你背着明江哥哥跟他在一起，真是下贱。宁之华，我马上就是朝廷的3品大员，而他现在就是一个一无是处的纨绔。秦香说的对，你就是一个水性杨花的贱人。为了一个纨绔这样对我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真恶心！我从未见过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姐姐，这你都能忍？这是退婚书，从今天开始，你我之间的婚事就此取消。退婚书？你明知道我们的婚事是御赐的，是不可能退婚的，你还拿这个东西来气我？这说不定是你写给我的情书吧？你今日叫人来气我，说明你爱我爱得够深。宁之化，你今天有点过了，我有点生气。你立即把城郊的温泉别院给我，这样子我才能勉强消气。你干什么？我把你左脸皮接到右脸皮，如此，你就一边是脸皮厚，一边是不要脸。宁之华，你竟然纵容一个外人打我，你小心我不娶你啊！打你我就嫌手脏。你干什么？我去！还有你！你给我等着！等着！纨绔打架果然不同寻常。别跑啊！我还没打爽呢。我来扶姐姐下马车。如此殷勤做事，我有个问题想要问姐姐。你问。我与我爹小妾有染之事，京中所有人都深信不疑。姐姐真的相信我不会做出那种事？我不是相信你，我是相信自己的判断。什么判断？我一靠近你，你全身紧张，你亲一口，
你的第一反应是震惊、害羞、后退。就你这样的人，又怎会是好色之人？又怎么会染指你父亲的妾室？姐姐真聪明啊！你明日去镇国公府提亲的时候，我会假意拒绝。为什么？嗨，我这段时间作天作地，快把我爹作疯了。他恨不得早日把我轰出镇国公府。我越不同意，他给的东西就会越多。到时候你就配合就好了。你是要坑你爹？这不是坑爹，这是他把我扔在江南8年的补偿。再说，我们成亲好，我们才是一家人。你又那么贪财，我当然得多要一点。哎，高兴高兴啊！你觉悟不错，我也会试着对你好。我今天表现还好吧？你有什么要求尽管提。我要先见王某一面。可以啊，我已经把他安排在庄子上。你若这几天有空，可自行去庄子见他。好。你随我进府。干什么？找个大夫给你做全身检查。检查什么？我找你做赘婿，是为了生孩子，时间紧迫，容不得半点差错。为求稳妥，还是找个大夫给你做个检查，确保你身体健康，没有那方面的隐疾。检查个屁！小爷强得很。大婚之夜，你给小爷等好了，小爷一定让你下不了床。行吧，我暂且信你。啊，明日我会去郑国公府提亲。他简直是反了天了，竟然敢这般打你的脸！我要去教他为妻之道。我听说这几日大婚的用具都在往定北王府送，他一定是在为我们大婚做准备。他定是爱极了我，所以听到我要娶秦香为平妻才会生气。母亲放心，最多1日，他定会来府上求我娶她。到时候你想怎么拿捏就怎么拿捏。明江哥哥说的对，他虽出身定北王府，但定北王就他一个女儿，定北王早就死了，如今他只能依靠明江哥哥。大婚后，他必定会百般讨好明江哥哥和姑母。哼，没错，到时候让他把定北王府所有的东西都搬进侯府。哎，一生3品的旨意何时能下来啊？姑母别急，明江哥哥这么厉害，升3品是板上钉钉的事。这是尚书大人说的，千真万确。明日应该调令就下来了。曲大人，喝茶。朱主事，你与我平级，何必给我倒茶了呢？举手之劳而已。我听说调令今日就会下来，曲大人升任侍郎之后，可得多多提携下官呀。朱主事，调令还没有正式下来，未必是我，未必是我。曲大人马上要娶长平郡主，定北王那一派系的人脉，往后都能为大人所用。大人以后必定会步步高升，入内阁为相指日可待。对呀，胡说什么？咱们曲大人能做侍郎，跟他定北王府有什么关系？靠的呀，全是咱们曲大人自己的本事。哎，是啊，没错没错。瞧我这张破嘴，曲大人才华无双，能力卓绝，靠的呀，全是自己的本事。是啊，曲大人才华无双啊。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新来的户部右侍郎王振松王大人，他精通术数，能力极强。以后你们要好好配合王大，不可偷奸耍滑，不可阳奉阴违。王大人，下官是朱主事，
以后一定好好配合大人的工作。下官是张主事，大人往后有任何事情随时吩咐。尚书大人，您不是说让我做户部右侍郎吗？怎么会是他？胡说八道！本官何时说过要升你做户部右侍郎？就是那日。够了！你入户部做主事才半年，没有半分政绩，平时处理事务也是稀松平常，不管是按资历还是按能力，你都不够格。而王大人处事稳妥，经验丰富，是户部右侍郎的最佳人选。尚书大人，您上次跟我说，下官我表单做得极好啊。做表单是文书的活儿，放眼户部，就算是最低级的官员都能做好。大人，这行了，再纠缠不清，这主事也不要做了，去仓科看库房吧。哼，这如何是好？王大人，您一路过来，想来辛苦了，请喝茶。嘿嘿，连账都算不明白的人还想当侍郎，真是好笑。这中间定是出现了什么问题，我升职指日可待。你们这群见风使舵的小人，给我等着！屈主事，户部主事可能是你此生最高的官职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感谢郡主，也感谢屈明江这个傻子不珍惜机会，要不然这种好事也不会落在我的头上。一定是宁之华没替我拿钱打通关节，这个贱人心眼太小了，居然想用这种方式逼我不娶秦香为平妻。郡主有令，你不能进王府。你好大的狗胆，竟敢拦我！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是曲明江，是郡主特意吩咐不让进去的人。看门狗而已，竟敢阻止我见之化！给本郡主打回去。是。宁之化，你竟然纵容下人动手打我！我命令你替我打点好仪器，我要升户部侍郎。来王府闹事者，初次乱棍打出王府，再犯送去京兆府。是。宁之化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真是太善妒了。这样吧，在大婚之前，你让我升户部侍郎，我就不娶秦香做平妻，我让她做妾，这是我最大的让步了。离大婚还有几天时间，必须听我办了，否则我就不来迎亲。他怎么那么自以为是？我对他太好了。送去郑国公府提亲的东西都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出发。什么？这，郡主，你要和廷韵成亲？是。爹，郡主要嫁给我，我厉害吧？你别磨叽，赶紧给我准备聘礼。我这么给你长脸，郡主的身份有这么高，你除了常规聘礼之外，你怎么也得拿个10万两银子，外加御赐的门面，当做聘礼吧。啊！这郡主凭什么看上温庭韵这个废物？聘礼不重要。郡主，我问句不该问的，这京中那么多子弟，你怎么会看上廷韵呢？我和曲明江的事情，想必国公爷也有所耳闻。如今我与他已经退了亲，现在大婚在即，还缺一位新郎。这京中与我年纪相仿且尚未成亲的男子并不多，廷韵正合适。郡主，你要不再考虑一下？
庭韵呐，从小就被我们给宠坏了。她在江南长大，这性子顽劣，又没有规矩，着实是配不上郡主。倒是他弟弟远山，文武双全，品性极佳，与郡主十分相配。是吗？但这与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就喜欢庭韵，就因为她没规矩。全京城就属你最有眼光。国公爷，关于我俩的婚事，还有件事情要提前通知你。什么事儿？如今定北王府的主子只有我一个人。我与庭韵大婚之后，她便随我去定北王府居住。只要您同意，那这桩婚事今日便可定下来。啊？我跟你去定北王府住，什么意思啊？你让我给你当赘婿啊？我不同意啊！让庭韵做赘婿，这不太合适吧？这就算庭韵再不争气，他毕竟是我的嫡长子啊！就是，我将来是要继承国公府的，绝不可能给别人做赘婿。我说嘛，这郡主怎么不看上温庭韵？原来是要做赘婿。这赘婿好啊，郡主把他给收了，这世子之位空出来，正好让我儿远山做世子，这继承国公府啊，完美。啊！国公爷，庭韵这孩子顽劣，在京中名声都坏了，这京中的好人家的女儿都不愿意嫁给他。这赘婿虽然听着是不好听，但是郡主一表人才，配上庭韵也是绰绰有余嘛。可是说起来就是不好听啊！哎呀，好听哪有实惠重要啊？咱们国公府的门楣，庭韵日后若是娶一个门楣太低的，或是有缺陷的姑娘回来，这不仅不好听，她这一辈子都完了，还不如入赘给郡主。有道理，我同意这门婚事。老头，国公府嫡长子给人做赘婿，这事传出去，你的老脸可就丢光了。你个混账东西！自你回府后，我还有脸吗？郡主，那我们商议一下婚事的细节吧。我说了，我不做赘婿。庭韵作为国公府的嫡长子，那我便以京中聘赘婿的规矩，送上聘礼作为补偿。郡主果然很有诚意，这桩婚事就这么定了。嗯，老头，你要是敢让我当赘婿，我就把国公府给你烧了。看来令郎对这件事情并不满意。强扭的瓜不甜，今日便当我没来过吧。那么，我们走。是。郡主别着急走，自古以来啊，这婚姻大事都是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。国公爷和我都同意了，庭韵的意思不重要。这除了国公爷许诺给郡主的聘礼之外，我在我的私产里边再拿一间庄子给郡主当聘礼。只要能让温庭韵入赘，把这世子的位置让给远山，不要说一个庄子，就算10个庄子我都愿意给。那也得他点头才行啊。他的演技是真好，要不是和他商议好，我都被他唬住了。我是他爹，这事儿我能做主。国公爷，庭韵向来不服管教，留在府中怕会生事，不如就让郡主把她带回定北王府。我不做赘婿，要做你去做。你们要是再逼我，我就去烧房子。老头，你这阴险，你对我下毒。郡主，不如今日就把他带回定北王府，既省得跑来跑去累着郡主，也方便郡主和他培养感情。至于聘礼，我庆典后会让人送去定北王府。这是否
不合规矩啊！郡主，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为表我们镇国公府的诚意，我和国公爷愿意再拿出10间铺子当做聘礼。来人，把大公子送上郡主的马车。给老子老实点，错过了郡主，你这辈子也娶不到这么好的媳妇儿。我不做赘婿。国公爷，这是否太过勉强？不勉强，不勉强。廷韵这孩子自小顽劣，不服管教。我们郡主上次收拾他很有一套。他到定北王府后，郡主尽管收拾，只要不打死，镇国公府就没有意见。那好吧。我不做赘婿，我不做赘婿。对了，国公爷，我与廷韵已经商议好了，大婚之后，我们的嫡长子便继承定北王府，次子呢，则随廷韵姓。廷韵不成才，但我教人却有一套。而且，国公爷如今青春正盛，一定可以看到我们孩子长大成人之后，继承国公府吧。嫡孙继承国公府，这样似乎也不错呀。是啊，他是懂得伤人诛心的，气死就是那个贱人。我不做赘婿。行了，别装了，这里已经没人了。谢谢。我演技怎么样？不错。不是我吹牛，论演技和闹腾，我称第二，没人敢称第一。镇国公府家底丰厚，以后我们就都配合，从我爹那里坑更多的银子。你还真是你爹的好大儿啊！姐姐错了，这事儿得有个先来后到，先有个好爹，后才有个好儿子。这镇国公府虽然脏，但银子是无罪的，能拿的时候一定要多拿，否则让别人占了便宜，那才叫气人呢。这么看着我干嘛？我发现你这个人还挺有意思。发现我的好呀？我跟你说，我的好处多着去了，你以后啊，慢慢发现吧。这些是我用来装纨绔用的。你这图册不够精细，姿势太单一。我那里有丹青高手画的图册，花样更多。你要是喜欢的话，改天我送给你。我要住王府最大的房间，用最贵的家具，睡最舒服的床，吃最好的菜。另外，再给我找100个婢女伺候我。郡主，属下要怎么安排他的住处？婚前就让他住在梧桐院，婚后他和我一起住兰亭轩。他要的那些，除了婢女，剩下的全都满足他。他要是生事怎么办？他是聪明人，正常是不会生事的。若是他非要怄气、作天作地的话，摔几个盘盏、撕几件衣服都没事。但若是他拆家，或者干一些瞎折腾人的事情，那就家法伺候。是。让秀娘为他量身，尽快为他做一套大婚用的喜袍。是。以为他能升3品官，没想到没升上去。这些首饰夹起来一整盒，都没有宁枝花头上的一根不要贵。不行，我得让他再给我打1盒首饰。岩浆哥哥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别提了。新来的户部侍郎，变着法子整我，今天还让我去查去年的旧账。宁之化那个贱人，居然没替我打点好一切。都怪我不好，给明江哥哥添麻烦了。怎么能怪你呢？是宁之化太善妒，太小心眼。说到底还是他太爱我了，眼里才容不下你。再等几日，大婚之前
他一定会上门来请我的。再过几日就是我们大婚的日子了，宁江哥哥，我想再买几只好看的钗子。你去账房上支便是了。我去账上支过了，账房说账上没有银子，得等宁江哥哥发俸禄呢。拿去用。这些银子连一根金钗都买不到。宁江哥哥，郡主那么跋扈，我若是连件像样的首饰都没有，然后见到他不得矮他半头，也不知道会被他怎么欺负。我听说今日那枝花又添置了很多嫁妆，等我们成亲，我会把他的首饰分你一半，到时候你想怎么戴就怎么戴。郡主会同意吗？她只要嫁入我中永侯府，她就是我的人。她不同意也得同意。宁江哥哥，你对我真好。郡主，这是镇国公府送来的聘礼名册，请过目。郑国公夫妇这是多派我把温庭玉给退回去，又加了一个庄子。他现在在做什么？不太清楚。他昨天回来之后就一个人待在屋子里，叮叮当当的，不知道敲着什么。他说要100个婢女伺候，却愣是没让一个婢女进入。我去看看。还来得刚好，我刚做好，你看看喜不喜欢？怎么突然要送我簪子？我娘在世的时候曾说过，她老家的习俗是，成婚时，男子要给女子做一枚簪子，寓意举案齐眉，白头到老。你想和我白头到老？我既然答应娶你，就一定会和你过一辈子，其他女子都有的，你都会有。我与曲明江的婚事定下后，他从未送过我任何东西。这纨绔似乎比预期的有良心。你做簪子用的金子和这些宝石哪来的？来，老婆本儿得自己挣才有诚意，这些啊，都是我当时在江南攒的。给我戴上吧。怎么样，喜欢吗？宝石的品阶不高，款式也比较老气，做工嘛不精致。你不要慌啊！但是，却是我这些年收到过最诚心的礼物，我很喜欢。算你还有眼光。在茶楼那日，如果我拒绝你，你会怎么样？那就说明你是一块扶不上墙的烂泥，不适合做我孩子父亲。我会换一个。换一个？婚姻大事，你怎么能这么草率？我只需要一个能帮助我生孩子的男人，至于那个男人是谁，不重要。你，恭喜恭喜恭喜！哎呀，国公爷，廷玉和郡主成亲，怎么安排在定北王府操办？该不会是廷玉要入赘王府吧？定北王只有郡主这么一个女儿，我与定北王又有多年交情，便想着送个儿子给他延续香火。哎，恰好啊，这郡主和廷玉是两情相悦，廷玉又顽劣不听我们的话，就听郡主的，这不正好圆了我这点小心思吗？国公爷大气有仁义，佩服。孩子们开心就好。我们这些做长辈的图什么呀？
啊，国公爷说的对呀。要不是那天我爹把我明玉后扔给你，他这话我就信了。你爹真不愧是纵横朝堂多年的老狐狸。你入赘这件事情，被他这么一说，既合情合理，又重情重义。你别替他说话，他就是个不折不扣的小人。郡主和文公子先去休息一会儿，还有1个时辰才到拜堂的吉时呢。好。宁之化呀，他不懂事儿，以防他当场在喜堂上闹起来。等会儿只能委屈秦香你在隔壁的房间和宁之化同时与宁江拜堂。放心，就算你在隔壁拜堂，也是我的妻。宁之化一进门，我就让他承认你是我平妻的身份。我不委屈，我只是心疼明江哥哥。郡主那么强势，以后明江哥哥怕是还要受很多委屈。他敢！我儿如此优秀，能看上他这个破落王府的郡主，那是他的福气。进门之后，若乖巧懂事也就罢了，若还像现在这般，我定扒了他的皮。母亲说的对，女人就应该找像秦香这般温顺听话。宁之化性子强硬，不好和人相处。上次我去府上找他，他竟然派下人来打我，让我妥协，简直是倒反天罡。待会儿迎亲的时候，你踩着吉时最后的时间再去，到时候晾他一晾，让他好好着着急。好，这府上怎么一个客人都没有？管家，夫人有什么吩咐？你去前厅看看，若有客人来，就让他到喜堂来。我儿子的大婚得要热热闹闹。到现在为止，1个客人都没有来。怎么可能？张夫人、刘夫人这些京中贵夫人之前都跟我说的好好的，一定会来参加我儿和郡主的婚礼。许是他们有事耽搁了，一会儿就来。你派人出去迎客，别失了礼数。是。我出去看看。娘，我陪你一起去，顺便一起去迎亲。好。刘夫人，喜堂里备好了茶水点心，稍作休息便可以观礼了。夫人已经到了，可以下马车了。还没到，我去定北王府喝喜酒。郡主是要嫁到我们中永侯府，您在这里休息就可以了。你就莫要说笑了，郡主早就通知过我们，她和曲明江的婚事已取消。如今她要嫁的人是镇国公府的嫡长子温庭筠，今日在定国公府宴请宾客。这不可能！你胡说八道！她爱极了我们家明江，怎么可能嫁给别人呢？曲明江不过区区5品小官，郡主愿意嫁给，那是你们家祖坟冒青烟了，竟然还想在大婚当日娶平妻。郡主退婚了还不信，啪啪的等在这儿，笑死个人！不可能，他与我大婚是圣旨赐婚，竟敢跟别人结婚，他想抗旨。没错，他之前不是还给过你情书吗？不可能嫁给别人。这竟真是退婚书，他怎么敢的？若宁之化真的嫁给那个温庭筠，那些丰厚的嫁妆，咱们可就一样都得不到了。咱们侯府的亏空，谁来补呀？明江，这样，他那么爱你，你现在就去跟他好好说些好话，他一定乖乖回来跟你拜堂的啊！
母亲说的对，他就是在跟我置气，只要我过去哄哄，他就自然会回来。来人，备马！吉时已到，新郎新娘拜堂。一拜天地。等等，不准结！神仙能打架吗？可以。知画，你赢了，我如你所愿的来了。你现在立马跟我回去成亲。你是个什么玩意啊？敢抢小爷的媳妇？看小爷今天不打死你！大婚之日，以和为贵，好好说话，别动手啊！要是有人抢你的小玉兰，你能忍？你气我也应该有个度啊！今日是我们的大婚，竟然放纵一个外人动手打我！你再这样，我可要走了，你可别后悔。你与我已经退婚，我们之间再无任何关系。退婚？御赐的婚事可是一纸退婚书就能退的？你不就是气我娶平妻，找一个温庭筠这个纨绔来气我？我已经妥协了，我已经给你台阶了，你到底还想怎么样？哎，这怎么回事啊？不知道啊。他今日因为一些小事与我置气。今日多谢诸位赏脸，来参加我与知画的大婚。你不嫁给我，那便是抗旨。我现在再给你一次机会，请你立马跟我去侯府成亲，否则我就告你到大理寺，让你牢底坐穿。我给你的退婚书你没有仔细看吗？里面盖着陛下的私意，我是奉旨退婚。哼，陛下竟真的把婚约给取消了，这怎么可能？君之画，你心肠怎么这么狠毒？你知不知道我是前途无量的探花郎？用这个求在陛下面前，你是想毁了我吗？毁了你！你背着姐姐要娶苏清香为平妻的时候考虑后，你自己做错事却推给别人。我那天说你左脸不要脸，右脸脸皮厚，真是抬举你了。你真是屎壳郎戴面具，臭不要脸！知画，我知道你还是爱我的，只是最近被温庭筠这个纨绔的花言巧语给骗了。没关系，你只要现在跟我回侯府拜堂成亲，你和温庭筠的事，我既往不咎。世人都说庭筠是纨绔，但是他却有一颗赤子心，是天底下最好的男儿，比你要好上千倍万倍。若是日后让我再听到你说他的一句不是，打断你的腿。听到没有？小爷我是极好的。知画，你想讲话也得动动脑子啊！温庭筠是个什么东西？他岂能和我比？哎，算了。知画，如你愿，我不许平妻了，这样总行了吧？吉时快过了，赶紧跟我拜堂成亲吧。姐姐现在是我的妻子，不是你能碰的。郡主，你怎么能让你的姘头如此欺负名将哥哥？我是姐姐的姘头，哈，真是笑死人了。你下贱，就觉得天下所有人都跟你一样下贱吗？我和名将哥哥是清白的，而你和郡主一直不清不楚，不亲眼看到郡主。还没和名将哥哥退婚的时候，你们就在茶楼私会。慢慢，把他给我拿下。是。郡主这是要做什么？难不成是为了遮掩你和温庭筠的丑事，就要杀人灭口吗？
这里这么多宾客看着，可容不得你做这种伤天害理的事。放开秦香！张太医，老粉，给他把个脉。是。回郡主的话，这位姑娘已有2个月身孕。哦，这一个未出阁的女子，竟然怀有2个月的身孕，你可真清白呀！对了，你刚刚说你跟曲明江是清白的，那这孩子的爹是不是另有其人？你胡说什么？这孩子自然是明江哥哥的。哎呦，真丢脸啊！诸位，今日让大家见笑了。曲明江与我大婚前，与苏秦香有染，欲纳她为平妻，之后又对我一再纠缠，所以今日在此，请大家做个见证，我与曲明江已经退婚，以后与他再无任何往来。曲明江就是个臭不要脸的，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。他做出这种丑事，还有脸来王府闹事？苏秦香就是个破鞋，居然还敢污蔑郡主！就是渣男贱女，滚出定北王府！芝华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只要你跟我拜堂成亲，我发誓我以后再也不纳妾。我让苏景香喝堕胎药，我再派人给她送到乡下的别院里，我从此再也不见她。明江哥哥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？闭嘴！就是你当时蓄意勾引我，才会让我犯下如此大错。来人，把他们拉出去！恭喜恭喜！哎，林大将军，你可算来了！你快帮我劝劝芝华，吉时马上要到了，你快劝他和我恢复成亲呢！老子在外面听得清清楚楚，欺负了我大侄女儿，还要让我帮你劝和，你找死啊你！今儿我大侄女婚礼不能祭血，不吉利，滚！嘿嘿嘿嘿嘿嘿！哎呀，芝华，这是我的贺礼。林叔叔，你能来真的太好了。哎，你的大婚怎么说我也得来，是不是？这是你的夫婿啊。兄弟，你不是回老家省亲了吗？怎么在这儿啊？兄弟，我老家就在京城。哦，我爹是镇国公，我还有个名字，温庭玉。13岁时，我在我舅舅的帮助下换了身份，进漠北从军，在战场上认识了林大哥，与他是过命的兄弟。可是没想到，郡主喊他叔叔。等等，这辈分好像有点乱啊！好小子，你藏得够深的呀！国公府的嫡子上了战场，竟然都如此拼命，佩服！国公爷真是厉害呀，竟然教出了如此优秀的儿子。李将军过奖了。这小子不是一直生活在江南吗？怎么会和一直在漠北打仗的林啸认识？这到底是个什么情况？回头问问。林大哥，一会儿再叙旧，这吉时快到了。芝华，我们继续拜堂。温庭玉人品败坏，道德低劣，毫无进取之心，就是一个不折不扣的混蛋。芝华嫁给他，这辈子都毁了。你种人单骑闯敌营，取敌将首级，用连环计连破漠北18城，美丽战功的人叫废物。好，来，你告诉我，你到底做了多么了不得的事情，让看不起战功赫赫的大英雄啊！大将军，你一定是搞错了。温庭玉就是个纨绔，其定居在江南，怎么可能会在漠北立下战功？确实，你说他待在江南，怎么，你一直在江南串着他吗？兄弟，这狗东西如此污蔑重伤你，都快骑到你头上来了，要不要兄弟我一刀砍死他？林大哥，你别激动，
在京城杀人是要坐牢的。再说了，今天是我和郡主的婚事，不宜杀人。哎，也是我自己不争气，在京城没有官职，只能任人欺负。林殊性子简单，为人豪爽，平生最见不得的就是不平事。他与温庭玉如此亲和，定不忍温庭玉被人欺负。温庭玉这表情，他这是要利用林殊为他请军功。他现在是几品官？5品。哦，过几日我把战功整理一下，便进宫亲自为你请功。以你的战功来看，做个3品大将军不在话下，把他比成狗屎。林大哥，这事拜托你了。哎，自家兄弟不要说拜托这种话啊，包在我身上。凭什么？林将军，凭什么让他晋升到3品？他就是个纨绔啊！凭什么？你是在质疑本将军吗？不可！来人，把他给我拉出去！是。菊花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圣旨到，长平郡主温庭筠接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长平郡主温婉端庄，行书聪慧，镇国公嫡长子温庭筠机智果敢，敦敏宽厚，两人实乃天作之合，特赐婚。谢陛下。恭喜郡主喜得佳婿，老奴在此祝郡主、郡马夫妻恩爱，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谢公公。谢公公。新郎新娘拜堂。2拜高堂。夫妻对拜。为父非常想参加你的大婚，然北蛮王庭尚未踏平，为父还不能回京，便让林啸将这1箱宝石带回来给你做首饰。你召镇国公嫡长子做追婿之事，为父已经知晓，是他高攀了。待为父回京，定要好好考教他。这些宝石上面都有镶嵌的痕迹，一看就是从一些物品上面抠下来的。看来父王这段时间把北蛮打得挺惨，收获了不少。王爷给郡主这报平安的方式当真特别。你下去吧。是。你在漠北待了几年？5年。你今年18岁，5年前去了漠北。你13岁就从军了。我6岁那年，差点让乔氏的人推进河里淹死，舅父便安排一个人教我习武。13岁时，我的武功就小有所成，舅父就把我安排在军中锻炼。5年时间，我立下大大小小军功10数起，已经给自己争了一个3品官职的位置。你现在是不是觉得招我入赘婿是赚大发了？然后还有一点对我的崇拜。把衣衫脱了。虽然今晚是我们的洞房花烛夜，但是我们还没喝过合卺酒，着急脱衣衫是不是有点太急了？你在战场5年，还立过如此多的军功，想必应该是数次九死一生，怪不得上次你不让大夫验尸。把衣服脱了，我要验伤过后再洞房。没伤到要害，不用验。这是北蛮的绞魂飞刀所致，
离心脏只有半寸，极其凶险。你这是捡回了一条命。你持刀小魂飞刀，你上过战场？我父王身上也有这样的伤。你的军功都是拿你命换来的，你就应该趁着现在年纪轻，好好养一养身子，否则日后很容易英年早逝。你这是在心疼我吗？哎，这个再拖就不合适。我得好好检查他有没有受伤，会不会影响子嗣？没有，不会。你松手！我必须要亲自验过才放心。走。你住手！你别动，我就看看。你反应这么大，算了，不让看，那就直接来，反正这样也能验。哎，你别这样。今天是我们大婚之夜，做这种事情再正常不过了，日后只会做得更多，你要提前适应。你等一下，喝进去我还没喝呢。那些只是形式而已，明早再喝也一样。蜡烛还没灭，我去谢了。我要在上面。我一个。雷老弟，你跟我说说廷韵的事儿呗。我老哥呀，你太狠心了。啊，廷韵那么小，你当初怎么就忍心把她丢进战场里呢？你国公府又不是破落户，至于让自己嫡长子那么拼命吗？这孩子自己上进，我们这做父母的心疼归心疼，可也不能拦着呀。不对啊，廷韵这么上进，那曲明江为何说他是纨绔啊？怎么，京城纨绔的标准如今都这么高了？嫉妒，对，就是嫉妒。是曲明江嫉妒廷韵，造他的谣。我觉得你说的对，就是嫉妒。嘿，不对，我觉得还是不对。廷韵都被人说成这样了，你这个做爹的，你不帮他说两句，你还是他亲爹吗你？廷韵在漠北都立了什么军功啊？大相府没跟我说过呀。那可就太多了，足够我讲3天3夜。挑两件有意思的说说。好，林老弟，醒醒，醒醒！怎么运这臭钱？在漠北看什么呀？国公爷，问出来廷韵在漠北立了什么军功了吗？管他那么多劲，叭叭了半天，一句有用的话都没说。没问出来也无妨，等他们明日来敬茶的时候，我们到时候再问他。看来廷韵是真没有把国公爷当成是父亲，连从江南去漠北那么长时间都瞒着国公爷。昆廷韵这个小崽子，瞒着我们立下了大军功，我一定要想办法把他的军功抢走，将他按得死死的。他不是废物，终究是好事。算了，回府吧。哎呀，这点酒就想套老子话？去！我兄弟那么拼命立军功，马上就是被你们这两个狗男女骗。呸！
我们已经是夫妻了，独处的时候，你想摸就摸，我不介意。谁要摸你？我只是……哎呀，不跟你说了。笑个屁呀！昨夜我们已经做过如此亲密的事情了，你怎么还这么害羞？你还好意思说昨夜？我就没见过你这般女子。哎呀，别气了，今晚我让让你。我需要让你让，昨夜只是我没发挥好。还以为你多厉害，也不过如此吧。不应该啊，我们再试试。大清早的你，郡主，你起了吗？进来吧。张太医已经到了，在花厅等郡马。等我做什么？让张太医为你把把脉。你上过战场，若是有暗疾，该治的治，该调理的调理。他的性子虽有些霸道，却是真的关心我。我有妻子，有守于自己的家，不再是孤身一人。好，这才对，不能讳疾忌医，早日调理好身体，好生孩子。就知道生孩子。张太医，他怎么样了？骏马身体有多处暗伤，虽不伤及根本，但若是不好好医治，会伤及寿数。还好发现的早，骏马身体底子也不错，配合医治，几个月便能将这些暗伤全部治好。那他这暗伤很影响子嗣。骏马虽有暗伤，但并不影响子嗣，还请郡主放心。那有劳张太医了。曼曼，带张太医去开方子。是，张太医这边请。生孩子，生孩子，你10句话里面有9句是生孩子，你就这么喜欢孩子？孩子我自然是喜欢的，不过生孩子和喜欢孩子是两码事。父王答应过我，只要我给定北王府留了后，我便可以去漠北帮他。漠北上战场帮定北王？定北王还活着？定北王便是那位神龙见首不见尾，运筹帷幄，实际掌控着漠北兵权的大将军王。是，但是以后你得改口叫他父王。原本这件事情我并不打算告诉你，但是知道你是从漠北回来的之后，我就改变主意了。你既知道大将军王，那便是真正的自己人，往后我也会对你更好一些。所以你一直把我当做生孩子的工具？是，但以后不会了。虽然我还不太喜欢你，但这些年你在战场上保家卫国，便值得敬重。在我心里，你便是如同父亲一般的英雄。但是有件事情要提前说清楚。什么事？生了孩子之后，你不能再上战场，要在家里带孩子。你上战场，我在家里带孩子，这事要是传出去，还不让人笑话死了？郡主，骏马，去国公府的东西准备好了，咱们可以出发了。你连纨绔都做了，还怕人笑话？走吧，去镇国公府进茶去。在你心里，郑国公和乔氏是什么样的人？我爹啊，要说他多坏吧，算不上。他是个软耳根，容易被人左右。但这种最讨厌，恨他吧，他又没做什么伤天害理的事，对我也算是尽了为人父的关心。不恨吧，他又是最大的帮凶，是把我推进深渊的人。明白。那乔氏呢？乔氏心思缜密，心肠极其恶劣，做事不择手段，但极其擅长伪装，人前人后完全是两个人。软刀子用得极其利索，
她在京城的名声很好，典型的当家主母，每个提起她的人都得说一个好字。狠毒有手段的继母，糊涂有软耳根的爹。声名狼藉的你，这件事情想要破局，为你母亲伸冤，揭穿乔氏的真面目，得先做2件事。哪2件？第一件事情，就是要提醒郑国公，乔氏有问题，在他的心里对乔氏埋下怀疑的种子。这个恐怕有点难。乔氏这些年已经快把我爹哄成胎盘了，他现在就相信乔氏就是天下第一好。你幼年和乔氏宅斗失败，因此他在郑国公的心里为你牢牢打下了废物的标签。郑国公看你哪都不顺眼，自然你说什么他都不会信。但是我不一样，我是陛下称赞的长平郡主，我的话比你可信，更有分量的多。那第2件呢？第2件事情，就是要让你父亲意识到，你并不是真正的纨绔，而是有所隐情。所以今日去了郑国公府，我会借题发挥，你配合就好。姐姐今日就要出手？我答应过你，在3个月之内要替你娘伸冤，而你又是保家卫国的大英雄，我自然也会助你洗去身上的污名。既然都要做了，那就从晋察开始。今日过去，先试试他们的战斗力，然后再制定后续的行动计划。姐姐威武！父亲请喝茶。哎，乔姨请喝茶。郡主，乔氏虽是我的续弦，但也是正头夫人，郡主可称她为母亲。国公爷，你不要怪郡主，我想这应该都是庭韵的意思。庭韵因为姐姐的事情，对我始终都有一些误会。不管这些年我对她再怎么好，她始终不肯叫我一声母亲。我都已经习惯了，你不要因为这些小事跟孩子置气。你这逆子，是不是在郡主面前乱说话了？你别说话，我来。国公爷，你不要生气，庭韵向来如此，我已经习惯了。今日郡主过来敬茶，不要为了这些小事伤了和气。虽说您是长辈，我是晚辈，不该说您不是，但我毕竟是1品郡主，而你只是2品诰命，身份上我要比你尊贵些，那就斗胆说几句。你是亲耳听到他让我换你乔姨吗？没有，但是既然没有听到，那便是无中生有。现在，请立即向庭韵道歉。道歉。国公爷，你不必看父亲，今天这个歉你必须道。而我之所以唤你为乔姨，是因为定北王府的家规第1条，男子不许纳妾，这原则上是一生一世一双人，但若是丧偶另娶，那便是续弦，而不是原配。按照定北王府的规矩，只能换之为宜。原来如此，那就是一场误会，解开就好了嘛。我并不知道国公爷之前是如何处理后宅的事情，往后如何，我也不会多过问。但我这个人只有一点，那就是护短。如今庭韵是我的夫婿，那我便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他。若是日后再让我听到这种张口就来的污蔑，休怪本郡主不留情面。庭韵生性偏执，做事张狂。原本我还担心庭韵入赘到定北王府，怕她受委屈。如今看郡主如此护她，那我就放心了。乔姨这般顾左右而言其他，显然是不愿意道歉。既然如此，那便用定北王府的方式来解决。什么定北王府的规矩？嚯，还得是他，
我这些年被乔氏的引刀子捅了不知道多少回，这乔氏还是第一次对我下跪磕头。郡主，哎呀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让他给廷玉道歉。国公爷，我好歹也是你明媒正娶的妻子，如今却把给廷玉下跪道歉，我这传出去，有何颜面何存啊？你的脸面是脸面，我的脸面不是脸面。你诬陷我，仗着自己长辈的身份，不但不道歉，还会向我身上泼脏水。天，你今天可都亲眼所见。国公爷，这京中众人都说廷玉是品性低劣的纨绔，可是他明明在漠北立下赫赫军功，你有没有想过这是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当然是有人想要往他身上泼脏水，所以他不得不以纨绔的皮来保护自己。爹啊，我委屈啊！从小到大，我只想做一个让爹骄傲的好孩子。可是乔姨，她天天在我面前说你不喜欢我，说我就是家里多余的，所以，我只能去战场，竭尽全力立军功。只求爹，你能夸我一句。可是乔姨，一见我就说我不好。你是爹的好儿子，你跟爹说说，你那些军功都是怎么立的？这些年你都吃了哪些苦？温庭玉，你又欺负我娘！你不是做赘婿了吗？还回来做什么？只要有你在，就家无宁日。爹，温远山，你疯了！你平时打打我也就算，你竟敢对爹动手！温庭玉，你竟敢打我，我打死你！远山，庭玉，你为什么要冤枉你弟弟？他何时打过你啊？不都是你在欺负他吗？廷玉不在京城8年，回来不过才1月有余，身边连一个侍卫小厮都没有，就连府上的人都认不全。而二弟身边奴仆成群，就在这样的情况下，廷玉若还能欺负二弟，那就只能说明二弟这个人呐，是个废物。二弟是废物吗？廷玉，你就别为难乔姨了，他肯定不可能承认二弟是个废物的。但他若是不承认二弟是废物呢，只能证明他在撒谎。刚刚二弟进来，不分青红皂白的就要打人，父亲，您如此聪明，又岂会看不明白？爹，温庭玉是什么德行，你还能不知道？庭玉是你兄长，你这样直无其名，像什么样子？还有你平时就是这样教远山的？你就是这样教远山的？你自娘死后，我只能自己去挣前程。为了你爹的骄傲，我只能在战场上拼命杀敌。是为了让爹看我一眼，我想方设法吸引爹的注意，就为旁人诬陷我不学无术。爹，我好累。你这些伤是怎么来的？都是被战场上的敌人捅的。不行了，我被气得旧伤复发了。啊，爹，我好晕啊！庭玉，廷玉，你怎么了？廷玉，来人，快去请大夫，快！庭玉，郑国公耳根子软，虽然是个坏毛病，但这毛病我们也能有。大夫说你满身的暗伤，这孩子之前怎么不跟我说啊？我想成为爹的骄傲，不想让爹为我担心。你这孩子怎么那么傻？我是你父亲，有什么话不能对我说呀？可是爹，到之前我跟你说我为了立军功，在战场上受伤，爹会信吗？你不会信，你会认为我在胡说八道，
因为乔伊一直在你身边说我是个废物。可是爹，这世上哪个废物敢上战场立这么多军功？这事儿也不能全怪你乔伊，是你平时太不靠谱。我确实也对你有所误解，可这也不能全怪我呀。你看看你做的那些混账事。看来要让臭老头相信乔氏蛇蝎心肠没那么容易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先拿点好处再说。爹，我以后不会再胡闹。我立了军功，现在可以换3品的官职，我是不是你最优秀的儿子？是。可是爹，我这么优秀的儿子，却被爹推出去给人做了赘婿，如今还落得一身的伤，每天吃药就要花不少银子。照这样下去，郡主一定会嫌弃我，迟早把我扫地出门。到时候我该怎么办？这些年来是爹疏忽了，爹对不起你。知些，我让人把府里那些珍贵药材全部给你带回去，我再给你1万两银子治病。你一定要把自己的身体养好，要不然我这100年后无颜面见你娘。爹，我就知道爹还是疼我的。这么大人了还撒娇，丢不丢人？有爹在，我永远都还只是个孩子。爹你疼我，我不知道有多开心。我就关心他一下，他就开心成这副样子。看来我这些年对他确实是疏忽了。郡主，是不是廷韵在郡主面前说了什么，让郡主对我有些误会？廷韵从未跟我说过夫人的一句不是，所以我听到夫人往她身上泼脏水的时候，十分震惊。贤明在外的你，在家中竟如此无德。廷韵一直以为她母亲是我害死的，所以对我稍微有些误会。我这才多想了一些，没想到今天竟闹出这么大的误会。那她母亲是你害死的吗？当然不是了，她已过世多年，不说也罢。我是真心为了廷韵好的，今日见郡主如此维护她，着实替她高兴。我原本还以为你会因为今日的事情生我和廷韵的气，现如今听到你这么说，我就放心了。有我在，以后谁都不能欺负廷韵。是。啊，慢点，慢点，都小心点，千万别摔倒了。啊，怎么那么多东西啊？国公爷，府里的药材都装给廷韵，我能理解，但那些花瓶、布匹，还有相关的珠宝玉器，全都搬去了定北王府，怕是会被人说三道四的。哎，这有什么可说三道四的？廷韵毕竟是入赘的定北王府，这等同于嫁出去的女儿，回门来娘家搬东西，说出去怕是会被人说她不孝。哼，我的东西我想给谁那是我的事儿，关其他人什么事？再说了，廷玉这些年吃了那么多的苦，受了那么多的罪，刚一回京就被我逼着入赘定北王府，我这个做爹的实在是失职，得好好补偿补偿他。可是乔伊，我知道我不是你的亲生儿子，这些东西给我，你心疼了。爹，我不能因为这些东西让你为难，这些东西我不要了，你可千万不要因为这事儿和乔伊吵架。我不是说要拿廷玉当亲生儿子一般吗？这都舍不得了？我没有。那就好，来人，把我库房里那对暖玉也拿给廷玉。哎，爹，你说过那对暖玉是留给我的。你大哥身上有暗伤，那对暖玉对廷玉身体有好处。爹，作为哥哥，哪能跟弟弟抢东西？那对暖玉，你
你就留给二弟吧。廷玉说的对，不能因为这么点东西就破坏两兄弟之间的感情吧。大不了我再寻一堆给他便是。没看见你大哥都磕成那样了，你还跟他抢东西，你太饶了我！那堆暖玉，我说了给你，那便是给你的，你收着就好。谢谢爹。真是气死我了！爹今日把库房里值钱的物件搬了将近一半给温庭玉，原本那些东西可都是我的。慌什么？他今日能拿走这些东西，不过是因为他受了伤，让你爹心疼他罢了。这些东西和他的军功比起来，算不上什么。你想到对付他们的办法了？虽然现在我还不知道他到底立了多大的军功，不过能让林啸说出可以兑换3品官位的军功，必是大功。过几日我让你爹进宫一趟，把他的军功全都兑换给你。这能行吗？当然可以了。为官者须立身正，别的不说，就温庭筠10岁时奸淫庶女之事，他这辈子都与官位无缘。不管他立多大的军功，都只能是你的。娘说的对，可是爹会同意吗？你爹是什么性子，你还不清楚啊？只需要我在他面前多说几回，他便会同意。再说了，温庭筠都已经入赘了，支撑国公府门楣的也是你。那个长平郡主可不是什么省油的灯，他只怕会护着温庭筠。他再厉害，定北王死了，不过也就是个无人依靠的孤女罢了。如今定北王府门庭未散，不过是陛下念及旧情，有所照顾，他成不了事。娘说的是，来喝茶。我这些年被乔氏捅了不少软刀子，吃了不少暗亏，这一次终于痛快了。姐姐，你看，这些有你喜欢的，我都送你。还有这个，拿去买烟尘。这也是你从国公爷那骗来的？怎么能叫骗呢？这个是他这些年对我愧疚的补偿。你是除了我父王之外第一个为我花钱的男人，那这些银两我就收下了。慢慢将这些一起都造册入库，顺便将郑国公府送来的聘礼一起记在骏马的名下。你不挑几件吗？这都是你自己凭本事赚来的东西，以后就纳入你的私库。入朝为官之后，你有很多地方需要打点，届时你自行决断去吧，不用来找我拿东西，也不用事事问我。你要跟我花钱借钱？你忘了，我们是合作的关系，你帮我生孩子，我帮你的母亲招婿，人前我们互相维护彼此，人后我们和平相处。至于这些钱财嘛，我们各管各的，互相尊重，有边界感的合作才能走得更远。知道了，我们是合作的关系，就算我不同意，你也会去找别的男人；就算我们已经成亲，你也不会认为我是你的相公。行，知道了，我以后要是再对你好，我就是你的狗。我给他绝对的自由，他为何会生气？许氏骏马觉得你们已经是夫妻了，不用分得那么清楚。他想把他觉得好的东西都给你，你却拒绝了，他便觉得生分了，所以就生气了。之前曲明江嫌我管得太多，如今我给温庭筠自由，他倒是不乐意了。男人怎么那么麻烦？属下觉得骏马和曲明江是完全不同类型的男子，虽然骏马之前名声有点差，但这段时间相处下来，属下瞧着他是个很不错的男子，虽有些小脾气，却也是真心和郡主过日子的。我还是想想日后怎么和他相处吧。随便找个人嫁了就算了，还总拿我跟曲明江成是诈骗，气死我了！
现在就去打曲江一顿。都怪你，非要在婚前跟明江招摇过市，毁了明江的好姻缘。现在宁之画嫁给了温庭筠，我们被别人笑话不说，府里欠的钱到底该怎么办？哪里能怪我呢？要怪就怪宁之画太过善妒。明江哥哥那么有才华，三妻四妾再正常不过。我相信以明江哥哥的才华，就算没有宁之画的帮衬，也一样轻松官至三品。没错，明江如此优秀，考个三品不在话下。倒是那个温庭筠，他不过就是个纨绔，身上一堆的污点。就算是林大将军他说的是真的，给他再多的军功，他也做不了官。到时候有宁之画后悔的时候。你说的对，宁之画错过了我，就是他此生最后悔的事。我一定要马上升到三品官。打脸。明江，到时候就算是宁之画他跪下来求你，不能轻易的原谅他，得让他把定北王府所有的家产都转给你，你才能给他接近你的机会。你说的对，我一定要让宁之画后悔。好，好端端的，怎么起了这么大的风？清香，去把蜡烛点上。好。这做个事磨磨唧唧的，连个蜡烛都点不上，真没用。哼！什么人啊？你爷爷。郡主，找到他人了吗？郡满不在梧桐轩，找遍整座王府都没有看见他的踪影。哦，不过有侍卫说看见他出府了。这一天天的，怎么那么喜欢闹脾气？属下觉得，有时候夫妻间相处不用那么公事公办，适当的哄一哄，有利于夫妻间和睦。这事我再想想。你要想什么？郡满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手上怎么沾了血？这是曲明江的血，我去把他揍。你去找他做甚？你若不是在他身上吃了亏，也不会拿我们的婚事当合作，处处冷落我。我决定了，以后只要我们吵一架，我就去打他一顿；我心情不好时，也去打他一顿。属下之前觉得那个曲明江很讨厌，不过现在倒有点同情他。你先下去歇着吧。是。我提前让曼曼准备好了热水，要跟我一起沐浴吗？不要。你身上沾了血，若是不跟我一起洗的话，那你先洗。你不是让我来洗吗？跟着干嘛？又想占我便宜？他总生闷气，再这样下去，只怕会影响着生孩子。曼曼说男人也要哄，要不我哄哄他，安抚一下。虽然你有时候有些幼稚，但是又不失可爱，所以往后我会试着喜欢你。你不是想要孩子吗？巧了，我也想要，所以不是我满足你，是我想要。刚结束，还来？
嫌弃我身上的疤虫？这都是保家卫国的勋章，我怎么会嫌弃呢？这个是我特地为你寻的药膏，可以将你身上那些伤疤全部消除了。祛疤？你还说你不嫌弃？我只是有点私心而已。我希望天下无战，无人受伤，看不到这些伤疤，也就能够暂时忘却战场上的残酷。怎么了？没事，上药吧。虽然他让我做他的赘婿是一场合作，但是他已经是这世上对我最好的人。他为我找太医治病，又为我寻伤药，就算是不喜欢，也应当有几分情谊。如今躺在他身边的人是我，时间长了，他总该对我有几分喜欢吧。这个男人又别扭又敏感，烦人的很。还好他还算好哄，为了能顺利生下孩子，看来以后还是要多哄哄他。对了，你明天跟我一起进宫谢恩，去见见陛下。不管你之前的名声如何，只要陛下觉得你好，那别人就不敢说三道四。你是在为我铺路？我虽然不是一个合格的妻子，但我之前答应你的都会做到。你护着我，我也会护着你。果然一表人才，难怪能入你的眼。谢谢陛下夸奖。陛下没有因为那些流言就否定臣女，臣女十分感激。朕相信你的眼光，你的事儿朕听过一些，有的很荒唐，你要不跟朕解释解释？陛下都说了，听起来很荒唐，那必然是有人刻意造谣和诋毁。臣若真是那样的人，郡主也不会看上臣了。好，把那些事儿处理干净，别给长平拖后腿。是。苏阳，带他去御花园，朕要和长平说说话。是。你真让朕意外，竟让镇国公府的嫡公子做你的赘婿。只不过他污名甚多，你如何打算？都说是污名了，那便不是事实。不是事实的重伤，便会有真相大白的一天。陛下笑什么？你与温庭玉认识时间没有取名将长，但态度却截然不同。跟朕说说，是不是对他动心了？臣女只是觉得他比较适合做臣女未来孩子的父亲。臣女如今对他好，也是希望日后臣女上战场时，他能够照顾好孩子，打理好府中琐事。至于这日后，说不定臣女真出了什么事，他也能够护住孩子，守护好门庭。你指望他撑起门庭，代表你对他认可。这话，你要认可一个人可不容易。朕瞧着你心里已经有了他，只不过你还不知道。要不朕给他个官做做。他不需要陛下为他赐官，只需要林大将军在为他请军功时，陛下安宫欣赏便可。好，朕等着。晦气。怎么了？知画，好久不见，这便是新招的赘婿吗？长得好生俊俏呢，长得好生俊俏。姐姐，这个人是谁？怎么说话这么轻？放手，放动不动就摸男人的脸。她就是恭顺公主，从小跟我就不对付，喜欢什么东西都跟我抢。本来我们这次大婚她也要来的，不过我嫌她烦，动用了点手段把她赶出了京城。没想到这么快回来了。原来这位就是臭名远扬的宫统公主。
实在不好意思，我在军中待的时间长，身体比脑子反应快，把你手折断，你可千万不要往心里去。宁之化，你疯了，竟敢让你的赘婿当众打我！你脑子有病吧？打你之前，郡主可没有说过一句话。再说，方才你手伸过来的时候，我根本就不知道你是什么狗屁宫统公主。这种事儿，你都往郡主身上推。本宫的封号是恭顺，恭顺。那不好意思啊，你嘴太臭，我还以为你真叫宫统。刚才我还在想，怎么会有人用这种封号，太恶心了。宁之化，你这赘婿如此张狂，你就这样放任不管吗？我觉得他说的很对啊，我没必要管。你若是真不服气，那就告到陛下面前去，看他到底站在谁这边。主动上门来讨打，打不过就骂人，骂不过就撒泼，就你这本事，真搞不懂你有什么底气和郡主抢东西啊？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人蠢不自知，是不是？宫统公主。你说你啊，打也打不过，吵也吵不过，还非要往我面前凑，确实挺恶心。云云，我们走。好。宁之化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得偿所愿。你这是在干嘛？我一想到我这只手刚才碰宫统公主，就觉得脏，得擦干净一些。你知道恭顺公主的事？不知道啊，我刚回京没多久，她一个没什么实权的公主，我根本就不在乎。我刚才那么说，只是为了配合你。她到底哪儿恶心到你了？那说来话长，总结下来就是，所有的东西她都要抢，但是又抢不过我，因此这积怨就越积越深。曲明江和苏秦香的事情，这中间也有她的手笔，否则曲明江哪来那么大的胆子？她这么针对你，估计啊是你上辈子挖了她的祖坟。可能吧。你不喜欢别人碰你？我10岁那年发生的事，你们听到的是我欺辱了祝姨娘，其实是祝姨娘受了乔氏的指使，欲对我做不轨之事。自那以后，我就不喜欢与女子接近。恭顺公主和祝姨娘有3分神似，让我想起了当年的事，真是恶心。此番回去，我们好好筹谋一下，先将你身上的污名洗清了，再为你母亲沉冤昭雪。这种事已过去多年，只怕很难洗清。确实，但是必须洗清，否则立多少军功，但是只要这个污名在，就一辈子背负骂名，也不能入朝为官。姐姐，你不是说我们只是合作关系吗？怎么如此帮我？合作是双赢。你作为我未来孩子的父亲，身份不能太低，拖我未来孩子的后腿。我再问你这种问题，我就是狗。你不是说你不喜欢被女子追捧？那为何我与你初见的时候，我亲你，怎么没打我？打了？你忘了？没打过，更亲。疼死了！滚！公主，你可算回来了。宁之化那个贱人失控了，他撤销了我所有打点升户部侍郎的银子。公主，你快去帮我跟户部打个招呼，我想当户部侍郎。
过来。公主，你有何吩咐啊？公主，您这是何意啊？你不是说宁之焕爱你入骨，非你不嫁，愿意为你做任何事吗？那她为什么嫁给了温庭筠呢？是宁之焕，那个水性杨花、见异思迁的贱人，和我没关系啊！不说他了，公主您说过的，以我的能力，别说3品官员了，就是当朝宰相都能当。眼下这2品官互不主事，实在不合适，恳请公主帮我升到3品。你能力强，宰相都做得，你也未免太看得起你自己了。只要宁之焕不要你，你就连屁都不是。这些年若不是宁之焕为你托举，凭你顶破天，也就是个7品小官。不可能，我是靠我自己能力升官的，和宁之焕有什么关系啊？既然如此，那你就自己去升官啊，还找本宫做什么？以我的能力，做3品官还是够的。我只是缺乏疏通关系的银子，恳请公主借我些银子。借你银子？就你那破败的庄永侯府，以及你们母子挥霍无度的性子，多少银子能填满？你现在对本宫来说已经是废弃了，给我滚！公主，你不能这样对我，是你和我说的，我才娶的平妻，你让我失去了知画，这事不能就这么算了。公主，不能这样。你还想赖上我，当我是宁之焕吗？来人，在，给我打断他的腿，然后扔出去。废物！宁江的腿断了，不仅不能在衙门当值，制图还花那么多钱，这日子可怎么过呀？母亲放心，明江哥哥吉人自有天相，很快就会好的。都怪那个宁之焕，她若老老实实嫁给明江，怎会有这样的事？母亲，你看那个是不是郡主啊？我儿子那么惨，这个贱人居然笑得这么开心，简直是没有天理！看我去撕了他！宁之焕，你怎么这么淫荡啊？有了新欢就弃我儿于不顾，还把我儿腿打伤，简直就是禽兽不如！郡主，你也太狠心了！就算明江哥哥要娶我为平妻，你也退婚了，又何至于如此赶尽杀绝，取明江的腿断了？装什么装？我儿子心善，想要替你遮掩，没说是你打的。那全京城除了你，谁还会如此歹毒？你怎么报复心这么强？你给我赔钱！原来是娶明江丧良心的事做多了，被人打断了腿，讹钱来了。什么讹钱？你们就是仗着身份高在欺负人！哎呀，大家快来看呀！长平郡主她仗势欺人，她打断我儿子的腿，她不仅不赔钱，还当众欺负这个老婆子呀！这人怎么这样子呀？你要是今天不赔钱，我就不起来了。你歇着，我来。哎，大家小心！这个夫人得了疯狗病，喜欢乱咬人，被咬逞就会像疯狗一样乱叫。大家可千万注意啊！你造谣，我没有疯。这什么玩意儿？今天只是给你一点颜色瞧瞧，下次你们还敢再来，我让你全家死去！凤女人离我远点！母亲，你怎么了？他真的得了疯狗病，快把他打死，否则被他咬的人不会被
川染，打他！打他！打死他！打他！打他！走吧，别为了这种人坏了心情啊！你对他做了什么？我之前觉得曲明江那么不要脸，就觉得他家里人肯定会跟他一样不要脸，跟他们讲道理，心累，我就让林大哥去找了那个能让人四肢乏力、暂时失语、只会狗叫的药，没想到今天就用上了。林大哥就是林笑，你管他叫林叔。我们都商量好了，以后的名称呢，我们各论各的。各论各的也行，但是他这个药是从哪弄的？男人的事，女人少管。你只需要知道，以后只要中永侯府的人再找来，就让他们变成人人喊打的疯狗。走了这么久的路，想必你也渴了吧？我们去前面茶店喝茶去。哎，我听说这镇国公府上的纨绔嫡长子给长平郡主做赘婿之后啊，这长平郡主给他伪造军功，想让他做3品将军。权贵真是只手遮天。那温庭筠是个什么东西啊？10岁就敢奸淫庶母的淫棍！这种人要是做了官，那京中的女子怕是要搞大美了。那温庭筠是个什么东西啊？这10岁就敢奸淫庶母的淫棍啊！这种人要是做了官，那京城的女子可就要倒霉了。唉，世风日下呀！长平郡主为他的赘婿伪造军功之事，你们听谁说的？京中的人都是这么说的。你们没听到？那些都是胡说八道。再让我听到你们胡说，小心我撕烂你们的嘴！你这种传闻一看就是有人操控。我们现在要做的是查到谣言的出处，找到制造谣言的人。有些污点是不是一旦沾上，不管再怎么都无法洗清？我只知道这世上只有不想做的事，没有做不到的事。郡主，查到了，这消息是从镇国公府传出来的。和我预料的一样，他们这次不但想要抢你的军功，还要让你身败名裂。虽然都是一些后宅的手段，但也足够阴。乔氏害死那人，把我赶出京城，想把我踩在淤泥下，让我永世不得翻身。8年前，我无力反抗，这一次，我要连本带利的都拿回来。这一次他也把我拉下水了，把定北王府当成软柿子捏。那不如我们就教教他如何做人。你想怎么做？让他见识见识定北王府的厉害。怎么见识？你不会直接弄死他吧？把这么一个恶贯满盈的人直接弄死，那也太便宜他了。总得把他对你做的事情在他身上复刻一遍，让他也尝尝被人污蔑、被人唾弃、身败名裂的滋味之后，再弄死他。姐姐是在保护我？不完全是，只是我的合作伙伴被人欺负了，还殃及到了我，我总得报复回去。我觉得在这个时候，你可以说是在保护我，毕竟我们还要合作一辈子呢，说点好话，有利于长期合作嘛。有道理。那下次我说些你爱听的。郡主，方才属下进来的时候，镇国公府派人传信过来，说要请你和骏马明日过府用膳。你去告诉传信之人，就说明日我和骏马会准时过去。是。上次见识到了乔氏的宅斗功力，并不难对付。明日之事，我有我的处理方式。但是我琢磨着，你千里迢迢从漠北回来复仇，应该有你自己的准备。不妨将你的计划告知于我，明日你来主导，我辅助你。好。大概就是这样。
你的计划倒是不错，就是你是男子，对于后宅这些阴毒的手段并不是十分了解，我帮你完善一下。我与你好好说话，你耳朵红什么？你说话就说话，往我耳朵上吹什么气啊？谁往你耳朵吹气了？我说有就有。昨日国公爷已经答应了，要把这温庭筠的军功给远山，说着今日问一下温庭筠的意见，其实不过是走个过场罢了。温庭筠答应也得答应，不答应也得答应。难得一家人聚在一起，甚为高兴。我们共饮一杯。太医说我有旧伤，不适合饮酒。老总，你不心疼我也就算了，还想害我？本郡主最近在调养身子，欲孕育子嗣，亦不能饮酒。国公爷就是太高兴了，你们这杯中不是酒，而是我特意让人准备的乌梅汁，最适合你们喝了。还是你细心。都怪我没有提前说清楚，才让两个孩子给误会了。庭筠，你是国公爷的长子，他最疼爱的人就是你。最疼爱的人被扔出家门8年，不闻不问；最不疼爱的人却留在身边照顾长大。老唐，你这表达父爱的方式还真是有点与众不同啊。哎呀，那还不是你一直惹事儿，天天惹我生气。哎，吃菜吃菜。国公爷不是说有话要对庭筠说吗？这事儿不急，一会儿再说。大哥这些年在外面辛苦了，来，我敬大哥一杯。你呀，长得太丑，我看见你就恶心。你，爹，你听听大哥说的什么话？庭筠，远山是你的亲弟弟，往后你们二人要互相帮衬的。作为兄长，就要有兄长的样子。你名声太差，之前又做过太多的荒唐事，这种情况不适合走仕途。这样吧，你把军功让给你弟弟。是啊，盯着咱们国公府的人太多了。庭筠，你把军功让给远山，最适合不过了。我说，怎么好端端的叫我回府吃饭，合着给我摆了一个鸿门宴？你当年做的那些丑事儿，那别人不知道，你自己心里没点数吧？你若走仕途，那件事一旦被别人扒出来，你不但官做不成，还得连累全家成为你的笑柄。我也不让你白让，我再补给你5万两银子，这事儿就这么办吧。庭筠，你爹这么做都是为了你好。大哥，你放心吧，等我做官以后，一定会好好照顾你的啊！关照我？那我就先关照你吧。温庭筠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既然不是叫我来吃，那就都别吃了。你这逆子，我今天非打死你不可！庭筠，你这是又怎么了？国公爷难道不知道吗？庭筠在战场受了重伤，有了暗疾，不能动怒。他在战场上拼死挣来的军功，你问都没问过他的意见，转头就给了温远山，着实是让他生气了。来人，快去请大夫，快！
夫人说了，只要我今日把这事做好，就给我1万两银子离开国公府。有了这些银子，我后半辈子都不用愁了。有了这香，就算你今天受再重的伤，也得跟我颠鸾倒凤。8年过去了，大公子长得是越发英俊，和他睡一觉也不亏。国公爷，大夫走了吗？刚开了方子，我让管事送他出去了。郡主不在房里照顾廷玉，在这里做甚呢？乔姨说我在里面不方便，会影响廷玉休息，我便来园子里逛一逛。这逛累了，就在这儿等国公爷。等我？等我做甚呢？等你看一场好戏。什么好戏？来了。郡主，国公爷不好了，大公子又咳血了。方才大夫在的时候不还好好的，怎么又咳血了？郡主，我去看看廷玉吗？去。郡主似乎并不关心廷玉。不，他是我精挑细选的夫婿，我自然是十分关心的。倒是国公爷，你可有什么身体上的隐疾吗？尤其是心疾方面。我身体甚好，并无心疾。那我就放心了。夫人呢？夫人听闻大公子吐血的事儿，心急如焚，已经带着二公子先过去了。玉兰一向心善，从没有害人之心。这世间的继母大多难做，廷玉自小不服管教，对玉兰颇有意见，郡主难免受到她的影响。郡主和玉兰相处的久了后，定然会发现，她是这世间最善良的女子。那我倒要看看夫人有多善良。夫人让老奴把国公爷和郡主请来，他人怎么不在这里？这什么声音？这老奴不敢说。有什么不敢说的？实话实说就好。老奴方才过来的时候，听见大公子对小厮说，让他去请朱姨娘。国公爷，是大公子说他这些年极其想念朱姨娘，如今身体不适，只有朱姨娘才能让他舒服些。小人这才帮他请来了朱姨娘，小人也没想到他们能干出这种事啊！这个逆子，成了亲还做这种事儿，他把郡主置于何地？他这是要气死我呀！他。温庭玉，真是狗改不了吃屎！你给老子滚下来！爹，好端端的怎么又骂我？我说错什么了？你不是病得起不了身吗？怎么从外面进来了？你在这里，那床上又是谁啊？我是病了，但没到起不了身的地步。我想就去他住过的院子看看。至于这床上到底是谁，我也不知道。要不你自己把帐帘掀开看看，到底是谁？原神乔氏，走，如小花，你们是疯了吗？爹，你干嘛打我？你还有脸问？看看你做的好事！
家门不幸，家门不幸啊！我这刚出去一会儿，这里就发生这么不要脸的事儿，还好我出去了，要不然啊，我跳进黄河都洗不清了。爹，是温庭玉，一定是温庭玉干的。他听说爹要把他的军功给我，就怀恨在心，做了一场局，他想把我一起毁掉。国公爷，袁山说的对，一定是庭玉，他想报复我们母子，他将毁了袁山，也将毁了我。庭玉，我知道你一直都在记恨我，可你怎么能做出这么狠毒的事情？真是笑死！你们睡在本应该我睡的房间，还说我害你们？你们啊，应该好好想想怎么跟老头解释，为什么会出现在这。我和母亲来看你，就是你把我打晕了。我把你打晕了？那你说说，我怎么打晕你的？郡主，这老货想把香炉里的烟倒掉，被属下抓个正着。本郡主最讨厌这种没有意义的争吵和指控，我只相信证据。我不擅长查案，但是我请了个查案非常厉害的人来，大理寺卿崔大人，只要有他在，一定能够查个水落石出。请郡主和国公爷放心，今日之事，下官定会查个水落石出，不会冤枉任何人。既然如此，那便查吧。我也想知道今日到底是怎么回事。郡主，国公爷，事情已经调查清楚。崔大人，是不是温庭玉害的我？温庭玉在的那间厢房被人下了迷情香，他正在休息之时，朱姨娘进来欲对他不轨，他把人打晕之后便去了碧波院。此事有好几个目击证人，从时间上推断，温庭玉与整件事无关。崔大人，那夫人和温远山为何会在房间里？根据供词，夫人和温远山进了那间厢房，他们说是温庭玉打晕了他们，可下官检查过，他们身上并无伤痕，只是中了迷情香。再加上朱姨娘被温庭玉打晕之后扔在床上，便出现了他们三人同床的不雅之事。迷情香是哪里来的？刘嬷嬷供认，那香是夫人让她点的。夫人交代，等屋里乱起来之后，把香撤走，毁灭证据。真是贼喊捉贼！爹，你不是说乔氏善良吗？他可真善良。你个贱妇！这朱姨娘是守门的小厮放进来的，这小厮也是夫人安排的。她说，夫人让她等国公爷和郡主过来时，引导他们往那方面想，坐实温庭玉和朱姨娘的奸情。这是供词，国公爷请过目。我懂，这是个捉奸曲，怪不得乔氏找人把郡主引开，让我一个人待在房间里，然后点燃迷情香，再把朱姨娘喊过来，想重刻8年前的事，结果自己提前来捉奸，中了自己的弹，真蠢！小叶兰，那么信任你，你能做出这种不要脸的事？今日查这桩案子的时候，意外还发现了另一件事。这事儿还是由朱姨娘亲自跟国公爷说吧。来人，把朱姨娘带上来。朱姨娘，你想好了再说。就算你不为自己想，也要为你的父母想一想。今日回府前，我已经把你连家18口人全抓进，他们的生死就在你面前。国公爷，8年前不是大公子对我动手动脚，是夫人。夫人她让我把大公子骗进房间，脱了他的衣衫，再由夫人将你引过来，为的就是毁掉大公子，让他一辈子背上污名。
做不了事情。你个贱人！庭韵，是爹对不住你，才让你受了那么多委屈。您要是真觉得我委屈，那就把乔玉兰给休了，然后告诉全城人我受的委屈。国公爷还有件事不知，这近日京中关于我和廷玉的谣言满天飞，我也命人查清，就是乔氏做的。廷玉心善，只是让你休了乔氏，可本郡主不一样，我要100倍的还回去。你这毒妇，你要做什么？我乃当朝郡主，乔氏污蔑我伪造军功，这不仅是毁坏我的名声，更是对我人品的侮辱。崔大人，这件事情若要追究，依律应当如何处置乔氏？依照律法，乔氏除了向郡主道歉，当众澄清造谣之事，还需当众打30大板。好起来！镇国公夫人乔玉兰为抢温庭韵的军功给温远山，造谣抹黑温庭韵和长平郡主。经查，温庭韵在漠北军功属实，他奋勇杀敌，抗击蛮人，是保家卫国的大英雄。乔氏污蔑当朝郡主，当打30大板。这么坏，他还是我假伤爹，谢谢。这崔大人身为大理寺卿，平时公务繁忙，今日怎么会插手这样的小案子？该不会是你的人吧？他是我父王的门生，所以也是我的师兄。乔氏这样欺负我，他当然不会坐视不理。今日过后，乔氏身败名裂，我的污名洗清。离洗清你的污名，还差最后一样东西。什么？来了。圣旨到，温庭韵接旨。温庭韵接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镇国公长子温庭韵在漠北军中骁勇善战，屡败敌寇，扬我军威，护我国土，战功赫赫，特封为3品平鲁将军。钦此。庭韵真的被封为3品将军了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特封为3品平鲁将军。钦此。庭韵真的被封为3品将军了。陛下亲自认证我的功绩，我身上的污名便能全部洗净了。他说我与他的婚事是一场合作，却处处为我筹谋。她是这世间最好的女子。平鲁将军，接旨吧。谢陛下。平鲁将军才18岁，却立下赫赫战功，陛下对您赞许有加，对将军寄予厚望。此外，3日后，将军将入宫正式受旨，还请将军准时入宫。是。陛下还让老奴给国公爷带个话。公务请讲。娶妻不贤毁3代，老镇国公的江山，若是因为国公爷的一念之差葬在女人的手里，国公爷就是镇国公府的罪人。谢陛下教诲。哼，
连陛下都骗着他，哪来这么大的能力？你知话。定北王已死，你为了温庭玉，请了崔大人，请来了圣旨，这是在透支定北王留下的人脉和情谊。他生性凉薄，根本就配不上你。我不是输给了你，我只是输给了定北王府。到现在了，都还在挑拨离间。乔玉兰，你从来都不是我的对手，赢你，我没有什么成就感。本郡主并不喜欢宅斗，因为宅斗争的就是当权者的宠爱，而我就是当权者。你和我从始至终都不是一个层面，没资格与我谈成败。你温庭令身上的污名，我已经帮他洗净了，而温远山身上的污名，这辈子都别想洗干净。他这辈子完了，你也完了。所以从今往后，你就慢慢享受庭玉所经历的一切吧。今日我不陪你进宫了，你独自应对。记住定北王府的行事准则，不惹事，也不怕事。要是真有人欺负到头上来，打得过教他做人，打不过回府叫人。总之，不能让人欺负到自己头上。姐姐，你是在关心我？不是关心，只是害怕你毁了定北王府的威名而已。放心吧，曾经我是纨绔的时候就没有人敢欺负我，现在我可是三品大将军，更没有人敢欺负我。走了。姐姐，晚上等我回来生孩子。骏马心里有郡主，看来郡主上次哄他还是有效果的。我与他只是合作关系，有没有感情不重要。但是他这几天不闹事，不瞎生气，也挺好。这个米粮进出账是谁算的？回侍郎大人，米粮的账册一直由曲大人在负责。哼，你算的是什么？前后数字差了10几万担，你给我出座！一年户部米粮进出账目这么多，你让我一个人完成，怎么可能啊？曲大人这话就不对了，你不是还有4个左官吗？你可以找他们帮你嘛。你还好意思说？不全被你撬走了吗？你还好意思说？不全被你撬走了吗？那是你天天对着他们发脾气，他们都不愿意跟着你，主动来找我，都要做我的左官。再说了，你可以再找嘛。你无耻！依我看，是你能力差，脾气坏，还自以为是，没人愿意跟着你做事罢了。你放肆！衙门里不许打架闹事。岳明江，你能力不够，胜任不了户部主事这个职位，还不敬上官，当众殴打同僚，品性低劣，扣去这个月的薪俸。还有，户部主事你也别做了，去仓科看库房吧。你让我去仓科？我堂堂探花郎，你让我去仓科？探花郎
哼，探花郎在户部并不值钱，户部要的是有实用的人。哼，你要不愿意去参科，那就直接从户部除名。来人，把这个曲明江给本官扔出户部。哼！有人终于是把自己的官给做没了。你都那么出名的黄振松，你这就是公报私仇！出去！拿着你的东西滚蛋！哼！你信不信我告你们到大理寺？你尽管去告，告诉你，本官行得正，坐得直，不怕你告，反而是你经常拿你的探花功名说事。事实上，你眼高手低，毫无能力，离了郡主，屁都不是。你放屁！我能力很强的。哼，你可能还不知道吧？你之前能这么快的升官，那是因为郡主动用了定北王府的人脉帮你。有他，你才是京中新贵；没有他，你便是地上的烂泥，谁都可以踩。没了他，你便是地上的烂泥，谁都能踩。你放屁！我是凭我自己的能力晋升的官爵。宁之化一个破落王府的郡主，和他有什么关系啊？你看到温庭筠了吗？他娶了郡主，现在是三品破虏将军。当然，他比你强多了，他是有真本事的。破虏将军之位是他用军功换来的。不过，若没有郡主，他的军功换的可没有这么快。温庭筠，你这个纨绔怎么都三品了？凭什么？参见骏马。凭我娶了郡主。不过这事儿我还得感谢你，要不是你作天作地要娶平妻，郡主怎么会跟你退婚？这种事儿怎能轮到我？一定是在强颜欢笑。宁之化那么差，你跟他成亲，他都不知道怎么羞辱你。你的官爵都是靠屈辱换来的。我一直觉得我与你太计较有失我的格调，但你嘴真是太贱了。我不打你一顿，怎么解气？你要干什么？这纨绔不但长得好，对宁之化还如此维护。宁之化这是要过上好日子了，我可不允许。明家，明江正好回来了，今天是你发工钱的日子，你赶紧把钱拿出来，还给我买块肉吃。你怎么受伤了啊？娘，我身上疼得厉害，娘去给我找个大夫。你之前受伤都把家里的银子花光了，要不你把这个月的月钱给我，我去给你请大夫。官丢了，这个月的月银被罚没了，没银子。啊，什么？你的官怎么会丢？你们这什么表情？是户部那群人欺人太甚，根本容不下我。我换个衙门，照样一斩所伤。没错，户部没了你是他们的损失，以你的能力定能步步高升。这样，那我就把这只簪子拿去当了，给你请个大夫。行。我算是看清楚了，曲明江就是个废物。之前那些光鲜的好日子，都是宁之化给的。宁之化才不要他2个月，他就丢了官儿，以后日子只会越来越难过。我带走侯府所有值钱的东西，再把孩子一打，少个有钱人家了。
好了，画的不错。郡主，刚刚得到消息，镇国公没有休妻，在家里建了座佛堂，让他在里面进修。陛下都深知他，他竟都没有休妻，他对乔氏当真是情深意重。他不修乔氏也无妨，从手掌大权的当家主母，龟缩成了在佛堂进修之人，这对于乔氏而言更为痛苦。如今他所有的希望都在温远山的身上，那我就把他对你做的都做在温远山的身上，这样断了他所有的念想。姐姐跟我想法一样，我这就去安排。人手不够的话，就从定北王府里抽调。姐姐放心，对付温远山，我一个人就够了。如何把一个人扶正，我未必会，但如何把一个人拉下泥潭毁掉，乔氏可教会了我太多。走了。王府的人手从来只有王爷和郡主可以调用，郡主让骏马调用府里的人手，这是喜欢上骏马了吗？喜欢他，喜欢倒是谈不上，只是认可罢了。能做到吗？公子放心，包在我身上。公统公主，有事吗？本宫又不是洪水猛兽，你躲那么远做什么？哼，我怕身上沾上屎，回了家郡主会嫌弃的。怎么说话呢？我一向都这么说话。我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。别急着走啊，陪本宫说说话。这天下女子，除了郡主外，我对其他女子无话可说。劳公主让让。命之话能给你的，本宫都能给；他不能给的，本宫也能给。只要你从了本宫，无论你想要什么，本宫都可以给你。那我要是不愿意呢？那你今日便会坐实调戏公主的罪名，到时候就算是宁之话也保不了你。哦，我觉得你会谢身败名裂。这娘们是青楼的继子，给你们了。你们别过来，本宫可是当朝公主。我后陪你们都说自己是公主，这是爷赏你们的。别过来！你这么喜欢睡女，多睡几小妞真不错。姐姐，不好了，我着火了。怎么了？我今天正在安排人对付温月山，那宫统公主来了，把我堵在房间里，脱了自己的衣服想赖上我，我就让我请的那几个泼皮陪她玩了玩。她会不会去陛下那里告我的状，砍我的头吧？怎么个玩法？她都把自己的衣服脱了，她那般继子模样，加上那几个泼皮又好色，就把她的衣服全扒了。虽然事后他的侍卫进来了，并没成事，但是整个茶楼的人都看见了。姐姐，你别这么看着我，我害怕。没事，这事闹不大，他自己会捂死。他也不敢去闹到陛下面前。为什么？她是公主，她得要脸。既然她想舞，我就偏不让她舞。曼曼，去找几个舌头来，全京城散播谣言，就说恭顺公主和她的面首们在茶楼里私会，尺度极大。是。姐姐为我。我男人的主意，谁都不能打。姐姐，你该不会是吃醋了吧？
那倒没有。不过别人用过的东西，我绝对不会用。所以为保我们的合作，你不许沾花惹草。但是呢，你今日做得很好。这是做什么？姐姐每护我一次，我就好好表现一次。我帮姐姐生孩子去。姐姐放心，我这个人最有合作精神，在合作期间内，我绝对不会对任何女子做那种事。你近日对于生孩子这件事情，是不是过于积极了些？姐姐，我觉得这件事情，我们可以合作一辈子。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。夫人，不好了，二公子出事了！他怎么了？他带着花魁去游湖，被人推进湖里。什么？他现在怎么样？夫人别太担心，二公子被人救上岸了，还活着。啊！但是他被救上来后，因为窒息的时间太长了，人虽然活着，却伤到了脑子，变成了傻子。人山，人山，人山，滚！哎呀，夫人，二公子被救醒后，不但变傻了，还不认人了。他现在已经不认识你是他母亲。人山他不但忘了我，他还推我。夫人，我送您回去吧。你先出去吧，我想再陪人山待一会儿。人山，人山，黄嬷嬷，你不是已经死了吗？怎么会在这里？乔姨娘，你当年设局捉奸，毁夫人名节，把夫人逼死，你就没想过报应会在你儿子身上？你没有死，装神弄鬼！我不是装神弄鬼，我是回来替夫人报仇的。我呸！你有什么资格替他报仇？当年那个男人是你带进府的，也是你去找的国公爷，你是被你逼死的。当年你说那个男人是你表兄，让我把他带进府里，夫人心上便好心安排住处，你转身就给夫人下毒，让我请国公爷过来看夫人。我以为你是好心，关心夫人，没想到趁我不在，把那男人送上夫人的床。那又如何？还不是你们蠢！你不但害死了夫人，你还要害公子。这些年来，你派人逼公子赌博、嫖妓、盗狗，所有让人堕落的事都让他做了一遍。是又怎样？那个小畜生压根就没有上当。老头子，你都听到了吧？还要护着小事吗？这个毒妇，这一切都是你设计的。这几年你一直迫害廷玉，我要休了你！我败了，到如今我也无话可说。可是不管我做过什么，云山他是无辜的，要照顾好他，就算是死，我也不要被休。乔氏的遗体和休书都已经送回乔府了，我的事已经做完了，走了。
我打算为你请封世子，你和郡主搬回来住吧。哎呦，这亲儿子疯了，想起我这个嫡长子了。这要是8年前，你跟我说为我请封世子，我或许会很高兴。但是现在，我不需要。我在定北王府住的挺开心的，不打算回来。你自己在这住。儿啊，师弟对不住你，你让爹补偿补偿你吧。松手！你把人家哭成这样像什么样子？你不让我请世子，我就不松手。你要真想补偿我呢，你就把银子都给我。父爱在哪，银子在哪。这位我不稀罕。爵位也要给，银子也要给。郑国公表达父爱的方式挺特别的。确实，郑国公府的家底也比我想象的要好。郡们，这是郑国公送来的清单，请过目。啊，不必看了，你清点一下入库吧。今日我要和郡主去祭拜我母亲。是。郡主，快救我！啊！真会写字！是什么？这真是郡主，你看一下。你个贱人，卷走了我所有的银两，给我起来！起来呀！你看他呀！这是我打人，不是救人还打人，赶紧救人呐！哎，听说还是公主呢，他俩什么关系？谁说不是呢？太过分了！都给我滚！滚啊！真疯了，有病！真会滚啊！滚！看什么呢？没什么，无关紧要的人罢了。既然是无关紧要的人，那就别看了，省得脏了眼睛。娘，我成亲了，她叫知画，是这个世界上最好看的女孩，是她与我一起为您昭雪的。您若还在世，一定会很喜欢的。娘，我和庭宇以后会经常来看你的。你公顺，你在这做什么？做什么？你还有脸问啊？京中的谣言是你传的吧？我的名声都被你给毁干净了。什么叫都被我们给毁了？分明就是你求人得人。你那么喜欢男人，我送给你那么多，你得感谢我。闭嘴！宁之画，你处处把我比下去也就算了，如今还找了一个这么对你一心一意的男人，凭什么？凭什么我不被人喜欢，而你却能轻易的拥有所有的幸福？今日你们两个只能活一个，自己商量吧。公顺，你所有的不幸都是你自己造成的，跟我们没有任何关系。现在带着你的人立刻滚，我还能放你一马？我不幸福，那你也休想幸福。今日我若杀不了你，那我就杀了他。我要让你孤独终老。来人，杀了他们！是。他们人多，我们不是对手，你先走，我等候。我若是走了，他们杀的就是你。死2个和死1个，这笔账我还算得起。既然我死了，日后你替我杀了公顺公主，替我报仇。好，那我先走，你可得撑久一点，别死太快了。我让他走，我就真的头也不回的走了。你对他一往情深，
他却弃你于不顾，他根本不喜欢你。温庭筠，只要你答应做我的男人，我就饶你一命。就算他不要我，我也绝不会跟你在一起。既然如此，那就给我去死吧！原来他不是咆哮我，而是去搬救兵啊！铁甲卫，宁之花，你怎么能调得动铁甲卫？因为我就是他们的主人。你放屁！铁甲卫的主人是暗部的暗主，我就是暗主。不可能！父皇他疯了吗？竟然让你执掌暗部做暗主，不可能！我不相信！我要去找我父皇！所有知道我身份的人都得死。那你不会把我也杀了吧？只有能够保守秘密的人才不会死。你能吗 ？No。刚刚为什么让我先走？你是我妻子，只要我还有一口气在，就不会再让你受到伤害。温庭筠，本郡主好像有点喜欢你了。姐姐，你那天明明都说了喜欢我，再说一次好不好？就一次。这如今孩子都有了，怎么还在执着喜欢不喜欢的？太幼稚了。那喜欢归喜欢，有孩子归有孩子，这不冲突。要不这样，我说100句喜欢你，你还我1句，好不好？曼曼，把他给我扔出去。我突然聋了，眼瞎了，我听不见也看不见了。要不还是换姐姐喜欢的方式吧。我跟姐姐结婚生子属于合作，你替我娘招血，我助你怀孕。如今你已有身孕，我娘已经招血。为了我们可以白头偕老一辈子，我们重新合作。我亲你一口，你说一句喜欢我。什么人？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来定北王府撒野！成亲生子是一场合作，好你个温庭筠，竟敢这般欺负我的女儿！爹，你回来的正好，哼，赶紧把他给收了。吃老夫一拳！岳父大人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你想的这个样子的。没打着，老邓。你说谁老瞪你？